爷爷奶奶爸爸妈妈笑哈哈，哥哥姐姐弟弟妹妹互相帮忙，开开心心甜甜蜜蜜的时光，欢迎来到这一家。不然这样哦，彤彤家很大，我们放学去他家玩。对啊，好，一起去嘛，去彤彤家。为什么又要去彤彤家？每次都去他家，我们可以改去阿宁家，或是去你家啊。为什么一直去他家？阿宁，为什么泡泡跟彤彤他们都不说话？哦，有两个礼拜这么久没有讲话了。对啊，他们两个怎么吵这么久啊？都是因为他们要竞选模范生，就变这样了。哦，对哦，两个礼拜前那个模范生，对呀，你看，对，两个人都好朋友，都过这么久了，那都阿宁啊，帮我拿给太太，跟她说很重要。哦，太太，这个很重要。哦，你不要跟糖糖讲话，他跟彤彤是一国的。你不会因为这样就不跟我说话吧？泡泡，那我是哪一国的？哦，阿妮，我们俩感情那么好，你当然是泡泡国啊。所以你要记得哦，不可以跟彤彤还有糖糖讲话哦。哦，好。哎，还有一件事，把彩彩也拉过来，我们三个人要一国。哦，好。哎，等等等等，我都好，都好。班长来坐。哦，上课上课。班先生，请。画画课要带色铅笔啊，还有纸啊，你都没带对不对？我记得。我借你，因为我是泡泡国的队长啊。你是泡泡国的吧？对。OK OK， 借你借你。谢啦，不用客气。我先帮我拿给太太。哦，好。这个。彤彤班长说要上课了，阿宁跟泡泡坐好，不要讲话。已经坐好了，又没有讲什么，又不是在聊天，在讲上课的东西。对啊，我只是说要借他东西，不要嫉妒我们，就这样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吃你吃。哼，老师应该会把上次那个安徒生的事情讲完吧？自己就可以讲。帮我拿给太太。拿给你了。为什么堂堂在讲话，班长都不管？对吗？为什么？阿妮，你不要再啃玉米了啦！老师，我还没来，而且我还没吃完，就快啃好了嘛。对啊，而且老师说要吃得饱饱才有精神上课啊。对，吃几口就好，收起来。哎，干嘛？好，太太，大声念出来！念出来！大声一点！念出来！大声一点！嗯。班长了不起哦！班长了不起哦！了不起哦！老师说上课要听从班长的指挥。老师什么时候说的啊？上课的时候说的啊。哪里？你们一定都在睡觉。我哪有在睡觉？我在啃玉米啦。哼，你才在睡觉呢。我就是了不起，不然你来当啊！老师就是选我，怎么样？太太，这跟他说。我就是班长，你想怎样？你想怎样？哦，班长了不起啊！班长就是了不起。阿宁，不要生气，交给我，泡泡来解决。太太，大声的念出来！大声。我上学期送你的卡片还来。还来。还就还啊，谁稀罕啊？那卡片那么丑，他上次还说很漂亮。我也要还东西是不是？没问题，跟他说什么啊？他说什么啊？那我请你吃的冰淇淋吐出来。哦，连吃下去的都要我吐出来？好啊，谁怕谁啊？不是我，喂，你们还给他。不是我，好啊好啊，要这样计较。
包就对了，是不是？我在写。涵涵，你给我大声的念出来！念出来！你这么幼稚，根本不适合当模范生啊！吵了吗？同学们，你们在吵什么那么大声？而且为什么地板上都是纸条呢？老师，因为彤彤和泡泡他们彼此都不说话，所以就请我们来帮他们说。现在班上有两国老师，有彤彤国跟泡泡国。老师，你要加入哪一国啊？我当然都不加入啊，而且我还想帮你们解决问题。我想问一问哦，为什么泡泡跟彤彤都不说话啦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我们才没有不说话。哪没有？明明就两个为了竞选模范生在那边吵来吵去，吵来吵去。老师，我夹在中间很难呢。涵涵真的是辛苦你啦。好了，老师也知道了啦。老师想要告诉你们，竞争模范生的本意是希望你们可以有正面而且良好的互动。我没有想过这会是害你们吵架的原因哎。你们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良好的竞争可以让自己更进步。但是老师觉得你们都没有进步，反而退步了。啊，退步哦？对呀，你们这样子吵架。所有同学都很不开心，也让我们班的地上变得好脏哦。而且你看，台台同学多为难啊。知道了啦，老师。台台不好意思了。那彤彤同学，不然呢？你当三天的模范生，那我当两天就好。那我们两个和好好不好？我觉得我们和好。绝对是没有问题的，耶！但是模范生比赛，我还是要跟你公平竞争。啊，你可以让我一点点吗？当然不行啊！那你当四天，我当一天就好。不行，不然我当一到五，你当六日。好，那我当一到日，你当一到五。OK， 没问题。同学们，明天就是我们学校一年一度的园游会啦！希望大家好好的想一想，明天我们班园游会的主题，哎，应该是什么呢？我们要卖什么东西呢？老师，老师，我有一个提议哦，大家听听看，我觉得我们班可以来做一个送花传情的服务。我们来开一间幸福花店，在幸福花店里面呢，可以找到各式各样的花，买到康乃馨送妈妈，买到百合花送老师，买到玫瑰花送弟弟妹妹。哎，你们说这样是不是很棒？而且，我们还可以附赠那个小卡片啊，然后把祝福的话写上去，把它送给喜欢的人。老师觉得你的提议很棒，很贴心哎，收到花的人一定会很开心。可是感觉这个园游会主题上很麻烦哎，还要准备很多花，要准备卡片，我觉得这个提议不好啦，老师。怎么会？我觉得听起来很棒哎，而且这样子呢，我就可以买好多花送给你们每一个人。哇！而且我也觉得这个还不错，我可以趁这个机会啊，写信谢谢我的妈妈哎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觉得还少了一点东西哦。对，就是只送花，只写卡片，这大家都会啊，不有趣啦。我觉得啊，来个街头达人秀。你看，我会折气球啊，泡泡会跳舞啊，我就可以折很多的气球花送给你想要送的人。而且呢，我们可以把那卡片上的语言变成舞蹈，泡泡就可以跳那种卡片舞啊，谢师舞啊，而且谢母亲的舞蹈啊，谢同学的舞蹈，是不是很有趣？还蛮有趣的。对啊，台同学，等一下啦，你看园游会时间一整天这么长哎，难道你要卡片谢这个人之后就要这样跳谢师舞、谢妈妈舞？这样很累耶，这个提议也不好啦。喂，你不喜欢彤彤的提议，也不喜欢我的提议，那你自己想一个啊。好啊，我的想法最多了，只是现在还想不到哎，根本就没有。好，那还有。
有其他的同学有其他更好的想法吗？暂时没有，老师。我也没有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要来进行投票喽。要投给送花传情的同学，请举手。我啦，太太，我下次再支持你，好不好？下次。好，送花传情有三票，那要投给街头达人秀的同学们，请举手。我。阿妮，就只有两个选择，你第一个不选，那就选我嘛。我还在想要什么样提议啦，我还在想。哦，那你支持我一下，我要投我自己的。哦，你没有想到，没有想到。那阿妮，你有要投票吗？老师，我还在想，我不投票。哦，阿妮不投票，那阿妮就是废票喽。好，街头达人秀一票，3-1。恭喜彤彤同学提议的送花传情成为明天园游会的主题喽！耶！好香哦，这个摆在这里好了。嗯，彤彤同学，要不要我帮你啊？泡泡，你帮忙看一下，这样子颜色配在一起好看吗？很漂亮哎，彤彤你好会配色哦！真的吗？真的。我也觉得好漂亮，好赞！1、2、3、4。舞台大树，你们在做什么啊？哦，我们在暖身啊，因为待会啊我们要送花哎。没错，而且我们已经分配好工作了。台台等一下送花给1、2、3年级的，我要送花给4、5、6年级的。没错。好。我们这样子分工合作，今天的生意一定会满。啊，吃得好饱哦！阿妮同学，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对啊，你也太慢了吧！对啊，没有，我刚刚去逛其他班级的摊位啊，有卖吃的，我就吃了一下，还买了这个猫猫扇子，你们看好可爱哦！阿妮同学，你要不要帮我们整理花？对，整理花，跟女生一起。没关系啦，你们看，你们都已经布置得很好啦，我不用帮忙了啦。不然这样好了，如果你不想要整理花的话，你可以跟男生他们一起去当送花小天使啊。对，小天使。你看，台台的身材跟大叔的身材都这么好，而且你们刚刚都暖好身了。我不用帮忙啦。喂，哪有这样的？哎，没关系嘛。Hello， 同学们，你们在做什么？怎么都看起来那么不开心？今天明明就是那么好的日子。老师，除了阿明之外，我们其他人都很不开心，好吗？对。发生什么事了？老师，我跟你说，我们问阿明同学要不要帮忙整理花，他就说你们已经整理得很棒，他不要。他们说一起去当小天使送花，他说他的体格没那么好，他也不要，他什么都不要。对啊。阿宁，你为什么什么都不帮忙呢？老师，我也不是不帮忙啊，可是你看，女生把我们花的摊位都布置了这么漂亮了，我也帮不上忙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大树同学跟太太同学，他们都暖好身了，体力也比我还要好，所以他们去送当然会比我去送还要适合啊。安妮，老师问你，你是不是我们班上的一份子呢？是啊。是啊，那你身为一份子，不就是应该要跟班上的同学们团队合作，一起完成我们的园游会吗？但是老师现在看到的你，却是拿着一把可爱的猫猫扇子在旁边扇风。你这样子看着同学们那么忙碌，你不会不好意思吗？是有一点不好意思啦。那好，我知道了，各位同学啊，老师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啦，我会一起来帮忙的。那有什么事是我可以帮忙到的吗？交给我阿宁，我一定会完成的。哇，是责任感的声音呢，终于听到了，你很棒。要做什么？要做什么？那阿宁可以帮忙什么事情呢？我知道了，阿宁。全班男生你最帅了，这样好了，你可以当我们的行动花店啊，你可以把我们的花到处的去走，这样子大家看到我们漂亮的花就想跟你买哦，因为你好帅。有道理，有道理，阿妮你直接搬走啦，推销一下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加油了，好，阿妮要加油，交给我，加油，加油，有谁要买花？加油，加油，有谁要买花？好帅啊！结果啊，我
我的卫生纸全部都用光光了。泡泡，你可以跟我借啊。没有关系啦，隔壁那个男生呢，我跟他借。啊，真的？长得帅吗？超级帅，所以我才跟他借啊。你们很好笑哎，看电影看到哭哦。阿妮，你笑那么大声干嘛？我跟你说，那部电影真的很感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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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重要，所以我说了三遍。是哦，可是听你讲起来，感觉它，感觉它，感觉它是个搞笑片，所以我讲了三次。还不是嘞，香香，你说给他听啊，阿妮。我们看的那一部电影是温馨片哎，温馨片。对，你知道那一家人呢，很努力，很可怜，很辛苦的，最后才在一起哎，他们最后一家才团圆。小小，你要不要笑？他是怎么啦？他是你还好啦？就我刚刚放学的时候啊。校门口不是有一只叫小白的狗吗？对啊，他刚盯着我看呢。他盯着你看，你脸色没怎样啊？对啊，但是我刚就走出去，他就这样看着我。我想说，哎，他看着我，我也看着他好了。但是觉得啊，好像有点可怕了，我就往前走了一小步。结果呢？他就跟着我一起往前走了一小步。他说：“哦，他该不会要咬我吧？”我就开始小跑步，小跑步，小跑步。他就跟着一起跑过来，他感觉要咬我，好可怕。你很好笑哎，人家小白是这么小一只的博美狗，你干嘛怕它呀？阿妮，你很奇怪，你干嘛笑我啦？阿妮，你干嘛笑大树啊？而且他本来就很怕狗哎，而且每个人怕的东西本来就不一样啊。可是人家狗这么小一只，你被咬也不会怎么样嘛。可是。我被咬了，等一下要送去医院打破伤风怎么办？很痛哎，我不想要打针啊。好，你乖你乖，大树，我们来玩游戏好不好？这样你就不会紧张了，好不好？吸气，出气，放松心情了。我们来转换心情。好，我们来玩游戏，好不好？玩游戏之前，我发现啊，大树哭的样子跟你哭的样子都好好笑哦。阿妮，你怎么一直笑人家啦？好了好了，我们来玩游戏，不笑你们，不笑你们了。那我们来玩。玩什么？啊，棒打老虎，鸡吃虫，但是要用身体来呈现。哦，身体哦。OK OK， 我最会跳舞了。好，你就要表现得像棒子一样，或者是老虎，或者是鸡，或者是蛇，或者是蛇，是虫是虫，是虫。棒打老虎，鸡吃虫，没有蛇，没有蛇，没有蛇，没问题。准备了。好，但是要很特别哦。好，很有创意。很有创意，要越有创意越好，就对。好，预备，啊，棒打老虎，鸡吃虫，老虎。啊啊啊！老虎拿筷子，哇哇！你很搞笑哎，泡泡。结束了吗？是你自己说要有创意的啊，我才做这种比较特别的舞蹈版老虎，你干嘛笑我？我觉得很棒哎。对啊。好了好了，那我们再一次好不好？这次，我保证我不笑你。不会笑哦。但是要有创意。还是要有创意。要创意好。会有创意，没问题哦。好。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预备。棒打老虎，鸡吃虫，虫虫虫虫虫，哎！打死我！哪有人虫在地上学？你是海狗哦！大树站起来了。阿妮，你为什么很认真呢？我不想玩了。阿妮，你很奇怪，干嘛一直笑我们啦？什么什么事那么好笑啊？老师，我跟你讲，刚刚大树他学虫，结果他变成我海狗。哦，但是好像只有你觉得很快乐，其他的同学表情怎么都怪怪的啊？哦，他们可能比赛玩输了，所以心情没有很好吧？老师下课了，我们想先回家了。老师，我也想要回家了，不想玩了。老师，拜拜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停停停！你们可以告诉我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对。老师，就是阿宁同学，他约我们一起玩，然后又一直嘲笑我们，而且我们刚刚跟他讲说，我们昨天看那部电影有多感人，多感人，然后他就一直笑我们，说什么我们一直哭，一直哭。对啊，而
且老师，刚刚大叔同学被小白追，哎，已经够可怜了，阿宁还是笑他。老师，可是因为他们的脸都是这样，被小白追，好感人，他们脸就这么好笑，我就会笑嘛。老师想要告诉你，每一个人对每一件事情都会有不一样的情绪还有看法，我们应该要尊重其他的人，怎么可以去取笑别人呢？而且你要想一想，他们会愿意跟你分享事情，那是因为喜欢你，把你当好朋友，可是你给他们的回应却是取笑他们，你不觉得他们的心里会很难过吗？可是我没有这个意思啦，各位同学，我对你们觉得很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要取笑你们的啦，我只是觉得很好玩，所以才会笑出来。嗯，好啦，我们原谅你啦，这样代表我们三个人看起来很好笑，很幽默。对，我们很好相处。对不起，谢谢。那么你问你，你表演有创意的老虎。哦，有创意的老虎，你表演给我们看，要让我们三个人笑哦。哦，老师也要笑哦，加油哦。老师，那你帮我喊口诀。好，什么口诀？口诀是什么啊？棒打老虎鸡翅炒。我们一起，我们一起。预备，开始。棒打老虎鸡翅炒。体育课要来比赛跑步，现在赶快分组吧，两个两个一组。好，彤彤，我要跟你一组。为什么？腿最长，我们一定可以跑第一。你怎么知道腿长跑比较快吗？加油！那泡泡，我要跟你一组。嘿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的腿很粗壮。对呀，跑很快。对呀。耶！很大哦。耶！我们一定可以得第一名。我们定了。好，那我先来讲比赛规则。好，比赛规则非常的简单。第一棒同学要拿着接力棒跑向三角锥绕一圈，接着呢将接力棒给我们第二位的同学。第二位同学是关键哦，谁先跑向终点，那一队就胜利了。一定是我们啊！对啊，跑步是我的强项哎。那个猪壮啊，一定会输我。什么猪壮？是粗壮。粗壮，而且我平常都有在拉筋做运动，我们赢定了。好了好了，那接力棒传过去。好，谢谢老师。要准备开始了吗？可以到我们的线上喽。好，谁当第一棒？你第一棒好了啦。你们男生先啦，第一棒很重要哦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交给我。好好好，那听到哨音就可以出发了，加油！加油，太太，加油，太太！不要输给太太。准备喽！开始了吗？开始了，开始了！那我要来公布成绩咯。你们大家都输了啊？哪有啊？老师，你刚刚有看到啊，彤彤先超越那个终点线的。对啊，因为你们大家都没有遵守比赛的规则，完全没有运动家的精神。刚刚在比赛的过程中，你们出手拉同学，甚至还把脚伸出来要把同学绊倒。你们知道这些行为都是非常危险，
如果害同学受伤了，那要怎么办呢？海苔，对不起啦，我不该用手推你，这样子很危险，而且没有运动加精神。没有啦，是我啦，我才不应该用脚把你绊倒，这样太危险了，对不起。好了，好学，是我不好啦，我刚刚还想要把你往后拉，好危险哦。对不起啦，我也不应该把全部的跑道都当作是我的跑道。太棒了，那既然你们都了解，不如我们再来比赛一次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好。那你们这次会遵守比赛规则吗？会。好的，那现在继续到我们的线旁边喽。好，那我们第一棒。好，这是女生先好了 ，OK。好，把起跑线准备好。这次我们都要运动加精神，真的，不能危险哦。加油，准备。加油，加油！哎，上次看的那个英文表演好好看哦！我喜欢，我喜欢。音乐剧是不是都是唱现场的？我跟你们说，我觉得我未来也会变成音乐剧的女主角，因为我唱歌超好。哎，各位同学，老师来了没？还没，还没来啊！刚好赶上。哎，那我就放心了。彤彤，怎么感觉你是不是很急着出门啊？对啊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早上闹钟根本就没有响啊，害我差点迟到，吓死我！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老师还没来啦。对啊，不过他有点小紧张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，袜子。彤彤同学，为什么一个蓝的，一个粉红的？好可怜哦！我今天早上一定是太急了，没有看清楚，随便抓了两只袜子就穿上来。拿到不一样颜色的，哎呀，丢脸了！不会啦，腾龙同学，现在不是很流行，哎，要穿衣服穿得很不对称吗？可能一边长一边短，对不对？这是设计感啦，流行啦，我觉得蛮好看的啊。真的吗？好吧，这样看起来好像也蛮独特的，好像没有个人风格。是的呀，很搭配你的造型啊。你有看那个？很好看哦，这样子就有个人的特色。那我也要跟彤彤同学一样，还好今天早上我有多准备一双袜子，这样我才可以有个人特色。那就要马上换起来，收起来，这个换长的。我实在是太聪明了，一个西瓜，一个长长的星星，好有个人特色哦，真的太好看了。下次再继续看好了，好不好？同学们准备上国语课了。老师来了，好，现在把你们的国语课本都拿出来。今天我们要学的成语就是“东施效颦”，有人知道这句成语的意思吗？东施效颦，我知道啦，可能是有一个人叫东施，然后那个瓶子很奇怪，他就笑了瓶子。老师是这样子吗？是，可是很有创意。哦，原来是东施效颦哦。那老师，我知道是什么意思。彤彤同学，请说。东施效颦的意思就是盲目的模仿别人，反而让自己出糗了。不愧是彤彤同学，回家都有复习哦。对呀，你真的是厉害哎，不愧是我们班的国语小老师。戴眼镜看起来会更聪明、更漂亮哦。我也要戴起来，呵呵呵呵，这样我就会更聪明。好，那同学们来听老师解释一下“东施效颦”这句成语的故事，好不好？好。从前，从前有一位很漂亮的大美女，她的名字叫做东施。不是，是叫做西施。她虽然非常的漂亮，但是她的身体非常的不好，所以她常常会用手摸着自己的心脏，皱着眉头，因为她很不舒服。但是因为她太漂亮啦，所以其他的人都不觉得她做了这个动作很奇怪。直到有一天，出现了一位女生，这个女生长得比较普通一点。你们知道这位女子的名字叫做什么吗？西施。不是啦，是东施。
他觉得其实很漂亮，做这个动作感觉也很美丽，对不对？于是他决定了，他要模仿他。对，他就摸着他的心脏，皱着眉头。但是其他的人看到东施就觉得，你好奇怪哦，你为什么要做出这么奇怪的动作呢？于是就开始取笑他。这个就是东施效颦的由来哦。其实是自己身体不舒服才会这个样子的。对，而且她也很漂亮，所以大家觉得还好。但东施就去模仿她，然后就变得很奇怪。你好好笑。谢谢阿宁帮我做了同整。好，那有没有同学要用东施效颦这句成语来造句呢？老师我，我绝对不要像东施一样。等一下。泡泡啊，你没事戴这个眼镜好奇怪哦。对啊，而且你的袜子怎么回事啊？对啊，同学们没有说，老师都没有发现。泡泡，你今天的服装仪容怎么那么特别啊？你们干嘛一直笑我啊？奇怪，刚刚彤彤同学两只袜子穿的不一样，你们就说它很独特，可是我你们就一直笑。而且刚刚他戴上眼镜，你就说他很聪明，我也戴上眼镜啊，你干嘛不说我很聪明？泡泡，你现在的行为就叫做东施效颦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风格，为什么要盲目的去模仿别人呢？你不觉得这是一件很奇怪的行为吗？而且泡泡，你这么可爱，这么有想法，这么活泼，这就是属于你的风格啊。真的吗，老师？当然是真的。那这样子，我不要当东施哦，我拿掉眼镜，那我袜子等一下再换。对啊，你这个样子不就变成西施了吗？我像西施吗？你像泡泡，那比较适合你啦。好，那我来造句，我来造句哦。好好好。你每次都想要学明星唱歌，我和你魂飙在狂乱的间，可是他都是笑皮，都会变成美环唱歌。那是单曲好不好？美环，美环。好的，同学，我们不可以取笑别人哦。那我用自己的声音唱好了。好，我来帮你拍手。我和你魂飙在狂乱的间，这才不是你自己的声音。好玩吗？还不错，老师，张凤秋一起玩，好厉害，打到了，好，那在玩游戏之前，老师想要跟你们说几件事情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老师想要问你们，这一次全校的清洁比赛，有没有人知道我们得了第几名？我知道，我们是第一名。不过是倒数第一名，没有错，我们得了倒数第一名，也就是最后一名。虽然有一点点丢脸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这代表我们班的进步空间非常的大哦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是不是应该来自我检讨、自我反省，想一想之后我们要怎么改进，才能让我们的比赛进步一点呢？我知道了啦，老师，自我反省就是啊，我想到我们班为什么会这样了，那就是因为我们班的呱呱啦，都是因为他，你知道吗？他每次吃完那个糖果啊，那个包装纸都给他揉在一起变成一颗球，然后呢，他往垃圾桶丢，丢进就算了，他都没有丢进，他丢的到处都是，地板都纸团。等一下。你怎么可以趁呱呱同学没来就说他坏话啊？但哪是坏话，是实话好不好？他真的每次都没丢进啊。对啊，小心我跟他说。等一下，我觉得除了呱呱之外，阿宁也有很大的问题。
他每次啊都这样擤鼻涕，然后这边丢一个，那边丢一个，这边抹一下，那边抹一下，然后那个扫把啊、畚斗啊，都是他很恶心的鼻屎，我根本不敢碰哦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我都没有拿过哎。老师叫你要扫地拖地的时候怎么办啊？我都是哦，双手夹啊，你就用手捡垃圾而已哦。哎哎呀，哦，你偷懒？对啊，我没有。难怪害我们最后一名哦，才不是这个原因呢，都是跑跑啦。才不，你们还敢说我台台大树？你们不要以为我不知道哦。他们平常呢都没有认真擦玻璃，而且还把水洒的整个走廊都是，害我憋倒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他们上次还有一次啊，把水泼到我身上，害我的身体湿哒哒的，回家一直哈啾哈啾哈啾。哦，就是你们，就是你们。等一下，你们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啊！每次什么事情都叫我们男生做哎。对吧？举例啊，臭男生，统统出来，就是统统。统统上次有一次当值日生啊，他都没有做事哎，还是我去帮你擦黑板。哎呦，你长那么高，你帮我擦一下会怎样？小气耶，小气。还有每次吃午餐的时候，你们就只会叫我肚子饿，你们千金大小姐，千金大小姐，对呀，我是千金，你们是品重千金。同学，你们吵完了吗？差不多了。老师刚刚不是说要你们自我检讨，结果呢，我听了好大一圈，每个人都在怪别人。千错万错都是别人的错吗？唉，老师觉得啊，如果再这个样子下去，我想下一次我们的清洁比赛应该还会是最后一名。你们希望这个样子吗？老师觉得同学之间不是应该要相亲相爱、互相帮忙？但是我刚刚看了一下，老师真的有一点点失望哎。我来问问你们，你们回家会做家事吗？当然有啊，在家里啊，我都是负责倒垃圾的。我也是，我听到那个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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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我就会出去丢垃圾哦。嘿嘿，那很简单啊，但是我还会做垃圾分类，你们会吗？垃圾分类大家都会好吗？是吗？为什么在家里会帮忙做家事，到了学校每个人都变那么懒惰呢？老师每天这样一直讲一直讲，讲到喉咙都很痛。没有关系，老师该不会是要哭了吧？老师不会哭，老师很坚强。让老师哭出来。老师，你不要难过，我们会乖乖的啦。我来自我反省，好，我来反省自己。我彤彤同学应该要把分配给我的工作全部都做完，自己努力做，不要麻烦别人，不可以叫别的同学来做，然后自己在旁边休息。太棒了，彤彤同学，你终于会自我反省了，送你爱心，爱心。那我也要自我反省。好，我凯台同学以后在打扫的时候，不会和其他同学在玩水，然后把地板弄得湿湿的，害别人跌倒，而且还害我们比赛被最后一名。凯台同学，下次不要再调皮，要好好的做好你的打扫工作哦。那换我，泡泡同学，我保证从今天开始，我都会借阿宁同学卫生纸还有手帕，让他不会擤完鼻涕到处骂骂，这样我就敢用他的扫把还有畚斗喽。那换我，我大树同学以后不会再挑工作，老师叫我去打扫厕所，我也会认真打扫，不会再偷懒了。所以大家。对不起，哎呦，我也要跟大家对不起啦，我也是，我为自己做啦，让你们用事还有跌倒，对，很抱歉。看到你们这样子懂事，我真的好开心，也觉得好有成就感哦。我相信继续保持下去，下一次的清洁比赛，我们一定会进步很多。耶，太好了，进步要进步，不可以最后一名了，没错，没问题。好，那现在。起来，把这里都打扫干净。你们不觉得刚刚上一堂的考卷太简单了吧？简单有吗？有吗？而且你们写的好慢哦，我一个人随便写十分钟我就交卷了。可是背面那题超难的哎。第三题对不对？对，那个问答题。对，不知道写什么，想超久，15分钟才写答案。等一下，
刚刚的考卷不只有一面吗？啊？有背面，你可以翻过去。你没写。你完蛋了！太优了，他一定会考不及格。他正面一定都得不到几分了，背面又没写。我也不是第一次考试，你的后面还有，居然有人不翻脸呢！他真的很搞笑，你同学，也是你同学。下次我再考好点就好了。哎呀，没关系，没关系啦。我也不想搞笑啊。下次又被写半题就没写。好了啦，好了啦，不要再讲刚刚的事了啦。我们换话题。哦，好，换话题什么？我上一次呢，就大家一个新的。不会是情书吧？谁喜欢我啊？欸，等老师一进教室之后，就学青蛙叫三声，还要学青蛙跳。如果你不学的话，我就告诉你爸爸妈妈，你的算术得零分。是谁啊？不可以让我爸爸妈妈知道我得零分啦！哎，你们在玩什么啊？最新的体操要教我们。体操什么？这是什么招数啊？同学们，上课喽！哎，老师好。老师好。老师来了啊！呱呱呱！我是青蛙，呱呱呱！好像。老师记得上次你才演小狗，这次又演青蛙，你很有表演天分。下一次同乐会，我再请你上台表演，回家好好准备哦。好棒哦，太太太会表演了，太太好棒。谁叫我上次国文考零分，这次换数学。太太，老师没有听清楚，你可以再大声一点吗？老师，我是说我们应该要开始学了，要上课了。啊，好好好好。对对对。那现在我们准备来上课喽。好。来来来。没关系。好好好，开始开始。放开。喂，你很逊，你都追不到。算了算了，你去旁边看你。对对对。开始。太慢了啦！你很弱呀，加油努力啦！加油一点，多运动好不好？好，我会多运动的。哎呦，好累啊！哎，你头发今天怎么？又有一根线啊！你为什么要拉我头发？我跟老师说，这次又是写什么？在全班面前说我是大胖猪，不然我要告诉你爸爸，今天你被老师处罚。哎呦，到底是谁恶作剧啦？要是被爸爸发现，我就会被处罚了啦。哎，你们在做什么啊？玩新游戏，一起来玩。好。哎，同学们，游戏好玩吗？好玩啊，老师一起玩。老师来了，老师来了，老师。我是大胖猪。太太，老师觉得。你一点都不胖啊，为什么要这样说自己啊？老师觉得你这几天好奇怪哦，如果有遇到什么事情一定要来告诉我好不好？哦，好，那就没问题了。同学们，我们约定好放学前要交作业，对不对？交出来吧。哦，交作业了。看一下，出来了。嘿嘿，我有写作业。好，翔翔最乖了，耶，第一个交的。哎，奇怪，我明明就有写作业啊，昨天晚上我写完的时候还把它放在包包里面啊，怎么今天就不见了？是不是又恶作剧？找一找，它有里内层啊，外面还有一层，找一找嘛。都找过了啊。所以太太、阿宁、泡泡，你们要交作业了吗？咦，奇怪，作业哦，是不是有人恶作剧啊？刚刚就帮你。那是什么啊？啊？什么啊？哦哟，吓人家了。太太，你也真是的，你看你的作业本就在那边嘛。
我就说嘛，我有记得带来啊。好的好的。阿妮，谢谢你找到我的作业簿。我们是好朋友嘛。耶耶，老师，我有带作业簿。耶，太棒了，谢谢太太。好，那阿妮、泡泡，你们两位的作业呢？老师，好奇怪哦，我从昨天就找不到我的作业簿，哎，我也不知道他跑去哪里了耶。你的作业簿不见了？我的也是哎。啊？该不会我们班上？我们班上？怎么可能？我们班上有小偷吧？小偷？偷走我的作业簿，他一定是喜欢我很久了。这绝对不可能。真的啦。哎呦，真的不见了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件事蛮奇怪的哦。老师相信自己班上的学生。嗯，哎，你们在聊什么啊？哦，没有啦，老师。我只是跟他们说，今天我发生了很多奇怪的事情啊。奇怪的事情，你说来听听。就是。我收到恶作剧的信啊，然后那个信上面就写说要我学青蛙叫，然后你进来的时候我要说我是大胖猪，不然的话就要告诉我爸爸妈妈我考试考零分。原来如此啊，老师还以为你是喜欢表演呢。哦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误会你了。那还有吗？哦，难怪你今天那么奇怪。而且我也很奇怪啊，重点是我昨天就找不到我的作业簿哦。然后我知道了，名侦探泡泡知道了。我跟你们说，阿宁同学今天都超奇怪的，他一直欺负我，也一直欺负香香。哎，对，而且一直拉我们的头发，怎么讲都讲不听。哎，对啊，拉好久都觉得头发都乱掉了。他平常不会这样子玩，不会。哦，好好好，那老师知道了，你们在这边等一下哦，我去处理好再告诉你们。嗯，老师交给你喽，没问题。阿宁，哎，老师啊，来过来一下。哎，有什么事吗？你怎么了啦？过来一下啦。好。老师只是看你在这边，不知道你在做什么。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啊，我刚刚在跟自己猜拳呢。哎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可是你本来不会这个样子啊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？老师，我跟你讲，不要跟别人讲哦。好，没有问题，来说。因为我不想要写作业本，所以我把太太跟泡泡的作业本藏起来。什么？所以他们的作业本是你藏的，而且你没有写功课。他小声一点啊。对了。啊，还有吗？没了。那你去帮我跟他们讲，你去啦。阿宁，自己做的事情要自己面对，老师陪着你一起去，你告诉他们好不好？好啦，好紧张哦。没有关系，来来来，同学们，阿宁来了。哎，各位同学啊，先对不起啦，我今天不是要故意一直拉你们头发，我只是想要跟你们玩而已啦。然后还有太太，那个。你不是说有那个什么大胖猪会学青蛙叫的事吗？我只是想要闹着你跟你玩的，我不知道你反应会这么大啦。真的是你哦，我是你好朋友哎。我知道啊，可是还有一件事情就是，太太泡泡，对不起，因为我自己不想写作业，所以我把你们的作业本都藏起来了。好哟。干嘛这样子啊？你下次可以跟我们讲啊，我们可以陪你一起写作业嘛。对不起啦。对啊，而且如果你不再拉我头发，我们也可以跟你一起玩。真的吗？我们是好朋友啊，才不会排挤你呢。是啊。对呀，安妮，知道错就好了。老师想要告诉你，朋友之间开开玩笑，大家笑一笑就没事了。可是有时候，如果你的玩笑开过头了，造成别人不开心，这样就是不对的行为，知道了吗？嗯，老师我知道了。各位同学，对不起，我下次不会再捉弄大家了。没关系，其实也蛮好笑的。谢谢你们，你们真是我的好朋友。不过你，小小的惩罚，好，你要学猴子叫六声。猴子怎么叫啊？猴子这样叫，母鸡母鸡母鸡鸡。好加油！你们一起表演。谢谢你们原谅我。那老师，
还有一件事情我也想要承认。是什么事呢？就是上个礼拜有一次啊，你不是打开那个抽屉，然后发现有一只假的老鼠在里面，然后你叫得很大声吗？眼睛都歪了，对不对？对，真的超好笑，真的好玩，对不对？吓死大家了，老鼠是谁画的？你知道谁做的吗？是谁？我做的。老师，我跟你承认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老师原谅你。明天出去玩好不好？出去玩当然好啊！最近不是有新开那个游乐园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那间游乐园我超级想去的，不然我约明天，明天八点。好，好哎，好哎，早一点去排队。好哎，这样才不会人挤人。好哎。什么啊？早上八点也太早了吧？而且还去什么人挤人的游乐园啊？放假就是要睡饱饱，在家里玩电动啊。哎呦，怎么办？我不想去了。哎，太太，你有没有听到？明天早上八点哦，不要迟到了哦。大家，我明天不能跟你们去玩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我爸爸，的妈妈，就是我奶奶啦。奶奶她生病了。她生病了就住院啦，所以我们全家要去医院看奶奶。不能跑出去玩了。啊，太太，你的奶奶生病了，那你的爸爸妈妈一定会很担心哎，而且你这样就不能跟我们出来玩啦，好可惜哦。对啊，对啊，超可惜的耶。不过你们不用担心我啦，我会好好的哦，你们就好好的去玩吧。好吧，那我们明天八点约在这里先碰面，不可以迟到哦。好，明天见。那就礼拜一上课见喽！哦，耶，太好了！这样我就可以在假日的时候睡饱饱，还可以打电动、看电视、做自己想做的事，耶！耶！真的超好玩的，对呀，好想再去一次哦！那个云霄飞车好刺激哦！打好快！你们在玩什么啊？怎么那么开心？哎呦，太太，下次有机会你一定要跟我们再去一次那个游乐园啦。对，他从早玩到晚都不会无聊啊。真的，好刺激啊。结果最后太太，那你昨天在做什么？哦，我就在家里看电视打电动啊。等一下，太太，你不是说你要去医院照顾你奶奶吗？是哦，我有照顾奶奶哦。我是说在奶奶的病房看电视啊。对，啊，那对对，病房有电视啊。辛苦，好辛苦哦。不会啦，那你下次再跟我们一起去玩。对，好啊，一定要来哦。嗯，这云霄飞车，那个水的，水溅起来都是那个。老师早。你们不要忘记哦，我们约定好的，今天早上第一件事情就是要交作业。好，我有写，我有写，没问题的。我那天放学回家，马上就已经先写好了，因为隔天我们要出去玩。对，我也是。去哪玩啊？我们去新开的那间游乐园啊，超级好玩的。老师，你下次带我们一起去啊？哎，我们下次惨了啦！怀疑。为了看电视打电动。没有把作业带出来。太太同学，怎么啦？你的作业本呢？老师，我有写作业哦，只是放在家里忘记带了。啊，真的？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对啊，老师，你不要骂太太啦。太太这个假日都在医院照顾奶奶耶，很忙。老师跟你说，太太奶奶生病了。对啊，太太这么孝顺，老师你不要处罚她啦。对，所以太太是假日去医院照顾奶奶了。对啊，老师我很认真的在陪奶奶哦，连医生都说啊，我作业呢写得很棒哦，还照顾奶奶，说我很厉害。哦，所以你的作业本是放在哪里？就在医院啊。可是太太，你刚刚有说你的作业本放在家里耶。对啊，一开始在家里啊，那是因为爸爸妈妈说要准备去医院了，所以我就赶紧把作业本拿起来放在书包里面，所以就在医院了。那太太，老师再问你一次哦，请问你的作业本放在哪里？
放在医院。真的吗？嗯。你确定吗？确定。好，那我来告诉你，其实太太的作业本在老师这里。老师为什么在你那里？你今天出门忘了带作业，你爸爸有点担心，就把他带来学校。哎，刚刚好就遇到老师啦。哦。而且太太的爸爸还跟我分享，昨天你们才去帮奶奶庆祝70岁的生日哦。所以太太，你为什么要骗人呢？老师，同学，我不是故意的啦。对不起，我说谎骗我奶奶生病了。啊，那太太，所以奶奶没有生病哦？对不起啦，我不是故意要说谎的啊，我就是想要在家里打电动跟看电视啊，可是又想说如果我没有跟你们一起出去玩的话，我就不合群啊，担心你们以后不跟我玩了，所以才说谎。哎呦，太太，你想太多了啦，我们才不会因为你没有跟我们出去玩就不把你当朋友，但是如果你说谎，我们才会觉得你不把我们当朋友。没错。对呀、啊，你可以老实的跟同学们说，他们不可能因为这种事情不跟你做朋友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还有，我也要告诉你们大家，我们一定要做一位诚实的小孩。你们想一想哦，当我们说了第一个谎，那是不是要用更多更多的谎去圆本来的这一个谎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总有一天还是会被发现的，那你当初何必要说这个谎呢？这样子以后别人就不相信你说的话，从此你就会成为一位放羊的孩子哦。我知道了啦，大家对不起，以后不说谎了。太棒了，那老师要再问你们一次，以后能说谎吗？不行。那要当一位诚实的小孩吗？要。太棒了，那老师就相信你们哦。好，现在我们继续来上课咯。好，来，现在先拿出你们的国语课本。好，我们翻开第45页，小丽的故事终于说完了。都几点了，一个人都没有，是怎样啊？要不要上课啊？香香，我跟你说，昨天那个鸡蛋糕真的超好吃的，我们今天喜欢。喂 ，excuse me， two girls， 都几点了？剩下1分钟，你们现在才来，刚刚好，好不好？我们完美踏入教室。Yes， 而且钟还没响，我们没有迟到，赶快坐好。刚刚好，每次都要最后一秒，记不到。居然还有一个人没到，给你10秒钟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最后一秒钟到了，耶耶！安宁最后一秒钟还没有坐下，记起来。喂，我到了哎！你数一的时候还站着，所以迟到。还哎，没理由，不然我告老师哦。好了，好啦，在老师来之前，先来服装仪容检查，全部起立。什么时候有说要服装检查？老师没说哎。鸡鼻狡辩。哪有啊？好，香香同学，头发、衣服、鞋子、指甲呢？我有剪啊。OK， 请坐下。泡泡同学，我天生就是个准备好的小孩，指甲剪好了。头发、指甲、衣服。袜子不 OK， 你没有穿白色。老师没有说一定要白色啊。老师说要看起来是以白色为主，你穿的什么？西瓜装可爱基比，超可爱，明明就很可爱。请坐下，安宁同学。叮，指甲很棒，牙齿很白，头发很帅，谢谢。衣服很乱，基比。我刚刚太急了，忘记扎进去了。袜子还穿灰色的，记忆笔。哎，太，等一下，它原本是白色的啊，只是洗久了变成灰色的。那就要记你的洗衣机不 OK， 记忆笔。洗衣机，快坐下。找借口。
上课了，不要讲话哦。今天要上第20课。20。泡泡上课讲话机笔。我不是在讲话，我是问要上哪一课，我想先复习啦。讲话就是讲话，复习的时候可以安静的复习啊。哦哟。上课传纸条，香香记一笔。哎，老师都还没看啊，老师还没来。好好吃哈！要一个。哇，想要骗我背记一笔吗？上课吃东西，阿林同学记一笔。喂，你要记啊，赶快快点。哦，泡泡还真的吃进去，记两笔。老师好，老师好，老师老师，我很棒哦，我有尽责哦。刚刚呢，阿宁同学服装仪容不整，泡泡上课讲话，香香传纸条，以上报告完毕。好，谢谢谢谢彩彩。那大家都记得上次老师有说过，如果被登记到的同学放学之后都要留下来做打扫工作哦。有安宁、泡泡、香香，哎，就是全部嘞，刚好可以互相提醒一下。哎，老师没有全部哦，我很乖啊。啊，对对对，除了彩彩之外。哎，好啦，你们做什么啊？好好好，那现在你们都拿出课本了，刚刚好。今天呢，我们要上课之前先来做分组，所以赶快找好你们的好朋友、好伙伴吧。好，我们一组。阿宁，我跟你一组。来，我们三个一组好不好？平常是我们两个一组的，我想要跟女生一组。为什么你要跟我一组啊？彩彩没有关系，来来来，先过来老师这边。老师，你看啊，阿宁都不跟我一组，我一个人怎么样可以一组上课啊？阿宁，你为什么不跟彩彩一组呢？没有啊，老师，如果我跟彩彩一组的话，我如果又哪里服装仪容不整，然后或者指甲又脏了，他又记我一笔怎么办？才不要跟他一组。吼，阿宁。老师，你看啦，我又不是故意要随便记他们一笔的，我有听老师的话啊，要负责任，帮老师记下。彩彩没关系，你先不要激动，我想我知道问题了。你们是不是觉得彩彩太严格了，所以害怕跟他一组呢？但是老师还是要帮彩彩说句话啊，彩彩她只是希望把她的工作做好，所以才比较严格的对待大家，也是为了我们班上好啊。还有。老师觉得这也不能全部都怪台台，你们想一想，如果你们把自己的事情都可以做得很好，哎，那你们会被台台登记在他的小本本上面再交给老师吗？不会。是啊，所以问题是出在于你们自己，你们没有要求好自己。哦，那知道了啦。那我们就一起。对对对对，大家是好朋友嘛。好啦，凯凯，我知道了啦，可能我们自己下次也要注意一点啦。哎，那凯凯，我跟你组，那你可不可以帮我从本本上面给划掉？那我也跟你组。可以吗？不行。真的不行，虽然大家是好朋友，可是公平公正这都是一定要的哦，一定要的哦，真的啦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再来进行分组，不如这样子好了啦，泡泡你跟安宁是活泼组，你们两个凑在一组就不用怕彩彩会登记你们啦。今天是来观察鸟类的，所以说话一定要轻声细语，小小声的，才不会把这些可爱的小鸟们都吓走了。泡泡同学，你为什么全身包成这样？看起来好好笑哦。彤彤同学，我跟你说，
像我们这么漂亮的女生，绝对绝对不可以晒黑哦。所以呢，我就这样子啦。可是泡泡同学，哎，你已经很黑了，多晒一点应该也没关系吧？对啊。喂，你怎么这样讲啊？我哪有很黑啊？我只是有一点健康而已，好不好？对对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不要笑我，我有带防晒乳哦，要不要用一下？来来来，没关系，早上妈妈帮我擦过了。哦，你不补吗？哦，没关系，我天生不黑。哦，天生黑，好棒。我天生黑，你们要吗？啊，没关系，我们男生不擦。对啊，那是女生的东西。好吧。你的那个望远镜好炫哦，这个比较厉害，借你用。真的？对，我看一下哦。哎，怎么亮亮的？我的阿尼，这是万花筒啦。我当然知道，因为这个很漂亮啊。哎，借你看，借你看，你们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好像蛮漂亮的。好了好了，那我今天有带这本《鸟类图鉴》，待会你们观察鸟类的时候，也可以跟书本做个比对哦，看看它们是不是长得一模一样，而且还可以顺便认识它们的名字。哦，好，好啊，好啊，好，来给你。大家等一下来找我。好，那同学们今天是不是有点热啊？有一点，老师。有点热，不对，不如这样，我去买瓶水请大家喝。哇，谢谢老师。不客气，记得哦，轻声细语。同学，你拿望远镜应该是要看天上观察有哪些鸟吧？你靠人干嘛？没有啊，我们除了可以看天上的鸟类之外，我看地上也有很可爱的蚂蚁啊，看树上也有松鼠啊，对不对？不一定要看鸟啊。老师说今天要观察鸟类。好啦好啦，我当然会看啊，但观察鸟类这四个字对不对？鸟类。占两个字，观察也占了两个字啊，所以平手啊。哦，应该要看鸟鸟啊。好啦好啦好啦。哎，彤彤同学，你不要理他，我跟你说，我刚刚看到有一只老鹰从那边飞到那里了。老鹰吗？大老鹰啊！我要看。走走走，我们去看大老鹰，跟着跟着。都看不到。啊，你在干嘛？我在观察鸟类啊。还有看到鸟类吗？嗯，有看到一只而已。一只而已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我跟你讲，那边有更多更酷的东西哦。真的吗？哦，不看你会后悔哦。嗯，阿宁，你又要骗我哈？我阿宁发誓，我不会骗你。嗯，你怎么比这样子？哦，不是这样子比吗？不是啦，是这样啦。哦，好啦，我发誓。你确定？在那边，要不要过来看？很酷哦。哦，你这样说，我好想看，有点心动了，对不对？来来来来来来，好好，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地方，按照望远镜看哦。哦，用我的吗？好。对对对对对，我看一下。没有啊。好，你要看仔细一点啊，这真的是非常厉害的植物。哎，你看什么看什么，很厉害哦。非常厉害，你们来正好看那个地方。你都困了。快看快看，现在赶快用望远镜看，看清楚哦，这个时候要跑出来喽，来喽，一、二、三。声音了，来来来来，过来过来，刚刚不是才交代你们要轻声细语，怎么每个人都跑跑跳跳、吵吵闹闹的呢？老师，我们有很乖乖的要观察鸟类，可是安宁同学一直恶作剧啦，他一下看树，一下看地上，一下看人，现在还叫我们看恐怖的东西。恐怖的东西是什么啊？老师，你在那里？安妮，这是你的新玩具吗？哦，对，很可爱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不用担心，这个是假的哦。我当然知道是假的，可是同学们不知道啊，所以你吓到大家了。对，讨厌哎。
老师想问问你哦，你今天观察到了哪一些鸟类啊？嗯，鸟类有啊有啊，我看到有一只大老鹰哦，飞到那边去了哦。你才没有看到大老鹰，老师，大老鹰是我看到的哦，你只有听到而已，好不好？好怕啊，同学，我告诉你，阿宁同学也没有听到，因为老鹰是啊啊啊的叫吧，这是乌鸦吧，阿宁。老师，你可以再模仿一次吗？不行。哦，好了，不好意思。所以阿宁，你今天除了恶作剧之外，你什么事都没有做。有啊，老师，我还是有做到事情啊，我有观察到地上的蚂蚁啊，还有树上的松鼠啊，还有普通同学的脸啊。可是你没有观察到我们今天最重要的鸟类观察，对不对？看来老师下礼拜只好再带你来一次咯，就我们两个好不好？啊，又要再来一次啊？你觉得不好吗？老师，我觉得很好。好，那既然你觉得很好，那我们再做一件更好的事情，请你要写观察报告哦。观察报告？怎么了吗，阿妮？你不开心吗？觉得不好吗？我觉得好开心，老师，谢谢。那就好，老师用心良苦。阿妮，我们也好替你开心。真的，阿妮，你真的好幸运哦。好棒哦，可以再来一次哎，而且是老师单独陪你来。下礼拜的运动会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我每天都在拉筋。对。我觉得也还好啦，因为我们班有凯凯在啊。当然，只要有凯凯，我们大队接力也可以第一名。还有那个滚轮胎哦，对对对，也可以第一名。有凯凯在就好了，对不对？你们讨论什么啊？这么开心啊？我们来讨论下礼拜的。讨论你啊？讨论我？凯凯，你怎么啦？没有啦，脚受伤了。脚受伤？怎么会这样？说到就生气啊！就是昨天啊，放学我想要去公园玩啊，结果太兴奋了，没有注意到水沟盖没有盖好，就掉进去，脚拐到还破皮，现在很痛。哎呦，台台，你走路要小心啊，不要滑手机，低头这样就受伤了。对啊，台台走路要看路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件事情很严重哎，台台，我们下个礼拜就要大队接力比赛，你怎么没有顾好你自己的脚啊？哎呦，对不起啦。我不是故意的嘛，我希望不会拖累大家。当然会拖累大家呀，你这样子怎么跑啊？我们本来注定要第一名的，你这样子不能跑，我们就直接最后一名了啦。好不好，坦坦又不是故意的。对啊，而且说不定他很快就会康复了啊，对不对？不可能，我奶奶说这种脚伤最难复原了，至少要休息1到2个月，好不好？这样子大队别离就来不及了啦。对对对对，也没那么严重啦，而且。你们看哦，如果台台真的受伤没有办法跑的话，你们看阿宁这双腿，我像大海一样的男子，简称孩子哎。你是孩子，你只会跑第三名，要台台这种腿，你看清楚，你看他的这只腿，要这种腿才可以第一名。好了，我会好好的休息哦，你相信我。我可能2-3天就好起来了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对对。相信你，不可能啦！而且台台，你记不记得，我们除了大队接力之外，我们还有那个趣味竞赛啊。对。趣味竞赛是要滚轮胎，也是要跑很快很快很快的。你这样子，我们根本就不可能得名了啦。没关系啦，有那个趣味比赛嘛，好玩就好了，名次不重要嘛，对不对，江总？对啊，对啊，名次不重要，我们开心就好啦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开心就好。那干嘛要计时？干嘛要计分？当然玩游戏的时候就是要认真玩，一定要得名啊，不然为什么要排名？你们说啊，你们说啊，你说嘛。也还好，哎，不要，不要再说了，不要说，为什么不要说？太想哭了，太哭了，我看一下。太太，你哭什么哭啊？要哭的是我们吧？就因为你不小心，然后我们就不能得第一名。你是我们的体育股长哎，带我们拿到第一名是你的责任哎。你干嘛哭啊？我才觉得难过呢。你们不要觉得难过啦，这是小事啦，小事啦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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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点都不丢脸，一点都不丢脸，对不对？没事没事没事，大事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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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超丢脸的，没事啦，有丢脸，对，都是我啦，对不起，都是因为我自己不小心受伤了，害了大家，对不起嘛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的啦，太太，你长那么大只，你哭什么哭啊？是啊，哎呦，请
么事了？台台怎么在哭啊？老师，就是啊，台台的脚受伤，然后呢，泡泡就一直说台台这样子脚受伤不能跑步，会害我们班运动会最后一名。可能泡泡就是讲话的时候比较直一点啦，没有修饰过，所以台台才感觉就很难过啦。老师，可是我是说实话，你不是说不可以说谎吗？啊，泡泡同学，你等一下哦，老师先去安慰一下台台好不好？台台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嘛。老师知道你受委屈了，可是亲爱的同学们，老师也希望你们要有同理心。你们看，感觉伤口好大，对不对？受了这么严重的伤口，结果你们没有安慰他，竟然是在乎比赛的成绩。泡泡，你过来。老师知道你很在乎，但是你要想，哎，朋友比较重要还是名次比较重要呢？当然是朋友啊。对呀，老师知道你比较活泼，个性也比较直接，但是你要好好的想一想啊，你说话还是要经过大脑再讲出来，否则你看，台台都因为你的一句无心的话而哭成这样。对不起啦，台台，我不是故意的啦。其实我也很担心你的伤啊，只是我也很担心我们不能得到第一名。但是我知道了，你好好养伤，你一定有机会跟我们一起努力的。这样就对了。好好的养伤，如果你伤口还没有好，没关系，交给我阿宁，我是像大海一样的孩子。你看我的腿。我们大家不要忘记，我们除了阿宁、台台之外，还有一位运动健将。大树同学啊，好，老师，你不知道大树跑的有多慢，像一棵树一样钉在那里就不动。怎么会这样？好了，那我想我们运动会也快到了，不如这个样子，我们去合作社，我请你们吃面包。谢谢老师。老师，你真的确定要去吃面包吗？怎么了？你不想吃面包吗？不是啊，你们不觉得老师的衣服越来越紧吗？老师没有啦，没有。泡泡是说他觉得有点紧张。谢谢你买东西给我们吃。不是啊，老师，我不是说紧张，我是说你的脸啊，跟月亮一样越来越圆。没有。老师妹妹，他是说希望福利社的面包呢，可以买跟月亮一样圆的面包。对。老师，你误会了。老师突然想到。不是，还有事情，我先走了。老师，你不要难过，你只要少吃一点。各位同学，体育课我们来做暖身操啦！身为大家的体育鼓掌，跟着我一起来做暖身操好不好？好。首先，我们先往这个方向，预备，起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现在。二、三、四。我看。哦，现在是3:05。哇！阿宁同学，这该不会是最新款的电子手表吧？等一下，那边还没看到哦。现在是3:05。哇！好漂亮的手表哦！好炫哦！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好喜欢哦！没看过的。没有啦，这是我旧的手表啦。哪有？你才不是嘞！你前几天戴的跟这只是不一样的。对啊，是新的吧？那个前几天戴的是比较旧一点点的，是今年才买的。今天戴的呢是上个礼拜买的。哇！那阿宁怎么会有啊？就我爸爸买给我的啊。哦，羡慕我。我们不要再聊了啦，我们再来做暖身操好不好？对，来喽。下个动作，预备，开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新动作哎，老师没教过哎，那边，好特别，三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嘿，彤彤，你穿新鞋哦，对呀，哇，怎么样，蛮好看的吧？超好看的，鞋子的颜色怎么那么好看呢？对呀，是我妈妈昨天带我去逛街的时候买的。我也想买新的运动鞋，很好穿呢，而且上面一个洞一个洞的，感觉好透气哦。对啊。各位同学，说到好穿的话，你怎么可以忽略我的这一双 MOMO 全球限量款？阿宁，这双也是新的吧？是新的啊。很好穿吗？好舒服哦。我都没看过这种款式哎，好棒哦。因为全球只有限量100双啊。限量100双。
你怎么买得到啊？只有我爸爸去国外的时候托朋友帮我买的啦。你爸爸好厉害哦，好想要哦。好，那如果我爸爸下次有出国，我再请他朋友再帮我带四双回来给大家，好不好？哇，好棒啊！小事小事啦哈，谢谢阿妮同学。小事啦，那我们继续来做暖宣传，好不好？好，新动作大家跟好哦，又有新动作啊！预备，预备，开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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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三、四、五。哇，这个动作好特别啊，脚好酸哦，好累。阿妮同学。有点热哎，我们可以休息一下了吗？哦，好，那也坐了一段时间，让大家喝口水，等老师来好不好？好，休息一下。哇，今天的特别累哎，今天的动作都好奇怪，以前没做过哎。我觉得他自己发明的蛮厉害的。哎，我想到了，太太，上次我们去你家玩的那个电动游戏啊，很好玩呢，可以再去玩吗？哦，你说的那个是默默斗恶龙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对，好像是哎。上次我们差一关的第四代，跟你说我昨天全破了。太太，我可以去你家玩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很好玩。那是去年的，去年的。太太同学啊，默默斗恶龙第四代，对不对？对，我昨天全破哦。哦，你很不错啦，不过那是去年出的游戏啦。我家哦有买一个。今年才出的哦，那不然看大家要不要来我家玩啊？啊，可是我第四代还没有玩过哎，那我五代会玩吗？我教你玩，很简单。真的吗？哇，你同学很燥哎，耶！再玩啊！可是我们还没破关啊。对啊，而且玩过也可以再玩一次。对啊。真是好玩比较重要，听起来好不舒服哇，他好难聊。咦，香香，那今年暑假你有没有要出去玩啊？对啊，哦，今年暑假哦，啊，我爸爸妈妈说要带我们全家去环岛，环岛哎，可以玩好几天哎，好期待哦。这样你可以去垦丁了耶。对啊，哎，我上次去垦丁看到他们的海底世界，好漂亮哦。而且我想去潜水。对啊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之前环岛的时候，我去台中，那边好多东西都好好吃哦。哦，对对对，那边好棒哦。而且说到潜水玩水，我们也可以去外岛啊。你可以跟爸爸妈妈讲，带你们去那金门啊、澎湖啊、马祖，听说也很有趣耶。对，在台湾，都在台湾。不好意思，我喉咙不舒服了。哦，没有啦，我只是说，我今年暑假哈，我爸爸妈妈要带我去环游世界，要搭飞机的哦。哇，阿妮同学啊，你要环游世界哦？嗯，我还没有出国过哎，我好羡慕哦。哎，小事啦，小事啦，那我再帮你买一些纪念品回来给你，好不好？啊，好。你要去哪一个国家？去澳洲的话，我就看买一个无尾熊跟袋鼠的吊饰品。哇，好想要哦！同学们，大家好。老师好，你们好。我们在聊什么啊？老师，我跟你说，阿宁同学刚刚跟我说，他今年暑假要去环游世界。哇，阿宁，你太幸福了吧！你们知道吗？环游世界也是我的梦想哎。可是你们在聊那么开心的话题，为什么太太、彤彤、香香，你们都不说话？发生什么事了吗？老师，都是阿宁啦。我怎么了？他都说自己的东西才是好棒棒，我们的都不好哎。啊，真的啊？我哪有这样讲啊？老师，我没有啊，我没有啊。老师，我跟你说，阿宁啊，都说他的东西很厉害，还嫌我们都只待在这边玩，他可以坐飞机出国玩。而且他都说什么？哎呀，知道他的新手表很限量啊，那新鞋子只有他有啊，很奇怪哎，这样很难聊哎。对啊。阿宁，你知道说话的艺术也非常的重要吗？我只是想要跟同学分享我的东西啊，我不知道还要有什么艺术啊。其实老师刚刚有听见你们在聊要去太太家打电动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你们要听哦。如果这样说会不会比较好？哎，太太，我上次也有去你家打电动，你家真的好好玩哎。但是最近我们家有买新的游戏机，不知道大家愿不愿意来我家玩？我可以邀请你们哦。
你说话的方式错了，就像在炫耀，对不对？对。各位同学，对不起啦。那不然这样子好了，我们大家一起去凯凯家玩游戏，我再带着我家最新的某某动物龙舞，我们大家一起去凯凯家玩，好不好？好。好想去啊！好，那既然大家都在这边，我来宣布一件好消息。我们学校终于要盖游泳池啦！终于可以上游泳课了耶！对啊，我们应该要好好谢谢凯凯的爸爸，他帮我们出钱盖游泳池，这样子我们体育课又有多一样项目了哦耶！爸爸说要低调。凯凯，你爸爸原来这么厉害哦！对啊。李正，老师早，老师早，同学早，同学早。哇，大家一大早都那么有精神啊，太有活力了。嗯，老师想要跟你们分享一件事情。嗯，昨天我有想到一个非常棒的活动。哦，这个活动叫做以物换物，你们听说过吗？以物换物。老师，你是不是记错了？那个成语是一五一十。哎，对啊。哎呀哎呀，不是啦，好好好，老师解释给你们听。以物换物这个活动，就是你们可以看看家里有没有不要的东西，但是又觉得丢掉很可惜，都可以带来学校跟大家做交换哦。不要的东西丢掉又觉得可惜。好，老师，我有问题。嘿，好，什么问题？那上学期的英文课本用不到了，可以拿来换吗？哎，干嘛笑啊？我很认真想。哎，当然不可以，你要留在家里做复习。对啊，太太，你很奇怪，你的英文课本跟我们的英文课本不是都一样吗？我们为什么要跟你交换啊？对啊，对啊，而且太太的课本都是错字啦。花花哪有啊？人家也是很认真在上课哦。真的真的，这一点我可以帮台台作证。他的课本呢，跟新的一样，没有在上课，都在睡觉。哪有，我很认真，好不好？那你想啊，你想啊。我想啊。啊，那老师，我有问题，请问我脚上穿的这个袜子可以拿来交换吗？等一下，安妮，你的袜子臭臭的吧？说不定还有破洞哦。我不要换这种袜子。我保证它真的不会臭，不相信的话你们闻闻看。我们都相信，请你塞回去。真的相信吗？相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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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同学，谢谢你们相信我。我相信你。老师知道你们都非常的期待，那我要再次强调，我们以物换物这个活动可以拿家里用不到的东西，但是又觉得丢掉非常可惜，我们可以拿来学校做交换，帮他们找到新的主人。好有意义啊！对啊，对啊，所以大家现在可以想一想，明天到底要带哪些东西来学校呢？好，但是不可以是坏掉的，我才不会带坏掉的，你才会带坏掉的。来，欢迎来到台台的秘密衣橱。我带来很多家里现在没有在穿的衣服哦。哦，你看看这一件啊，这件是我两岁的时候穿的哦，妈妈送我的。可爱哦。是吧？可以给我弟弟耶。太好了，还有这件，你看，这是我大班的时候穿的耶。哇，很干净哦。很干净耶。哦，还有一件很特别哦，你看，还有这件啊。这是我爷爷衣橱里面拿出来的。凯凯，我觉得那件蓝色的小小的衣服好可爱哦。对啊，你看。我也觉得，我也觉得。凯凯，你那个蓝色衣服这么小都可以换，那我的袜子也可以拿来换啊。不行啊，你没看到凯凯的衣服都保存得很好，看起来很新还香香的，你的袜子臭臭的。你说的也有道理啦。干脆我的某某香包借你放好了啦。好啊。好了好了，这是我的衣服哦，换谁介绍了？啊，换我换我。好，欢迎光临小花的故事屋。你看，我带了很多不同的故事书来哦。哇，真的全部都是书哎。对啊对啊，因为我最喜欢看书了。我们家的书柜哦，满满的都是故事书。
就是因为这样，我妈妈才想说，我可以把这些书拿来跟你们分享，这样子我们家的书柜才有空位装新的书啊。你的小老鼠还有小白兔的故事看起来都好可爱哦，我想跟你换这一本。好，那你等一下一定要来找我，如果你们有其他想要找的故事也都可以来找我哦。好，没问题。那你们大家也来逛逛我的娃娃百货公司啊。我们这间百货公司里面有各式各样的娃娃哦，你看有可爱的梦梦、小蜜，还有猪猪、小马，还有珍珠、小老虎。哎，彤彤同学，我有发现啊，你就是羊妹妹，好可爱哦，很可爱吧？她呀，每天都陪我睡觉呢，但是我现在要学习长大。好想要跟你换这个哦。阿妮，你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洋娃娃呀？没有啊，因为我属羊啊，所以我喜欢洋娃娃。原来如此。那换我介绍我。好啊好啊，来阿宁的好神秘。各位同学，来，走过路过，千万不要错过，错过这一档，下次机会再也没有。各位观众，阿宁的惊喜大杂烩。这些是阿妮，你带错了，怎么会有锅铲啊？我没带错啊，因为这个锅铲就挂在我家的厨房上面，我就觉得它看起来还很新，就拿来交换呐。阿妮，这是锅子哎。对啊，我的早餐锅子呢，荷包蛋啊，都是用这个煎出来的，而且你看我还要带锅盖呢。哦，真的哎，可是你看看这锅子跟盖子。还不是同一组，这样太奇怪了吧？不会啦，反正它还能用就好啦。欢迎大家来跟我换哦。我去看一下故事书好了，跟我换。我也看一下。同学们早安，老师早。哇，你们准备了那么多东西啊？对呀。我突然觉得我们班好像百货公司哦。好啦，那我要宣布以物换物的活动就开始喽！耶！来，大家快来我的娃娃百货看看喽！娃娃百货的老板彤彤同学你好，你好，我想要跟你换这个洋娃娃。哦，洋娃娃 ，OK 啊，没问题。那你想要用什么东西跟我换呢？用这个全球只有仅此一双的柠檬牌蓝白拖。拖鞋哦。可是我家拖鞋已经很多双了，而且我自己的拖鞋比这双可爱100倍。啊，真的？那我再找看看有什么可以跟你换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好。这故事看起来蛮有趣的。这个你喜欢吗？看看这个。这个小白兔的，你们看这只猪猪可不可爱？哇，它的表情好特别哦。那我拿一件衣服给你换，你来挑，你来挑。只挑一个啊？对呀。你再多挑一个啊？你看这个，看看你的，好像太大了。还是这件好吗？这个有布丁哎。这个有布丁哦，那我要挑一本。可爱，哇，有布丁哦，我也要看。对呀。你们换的怎么样啊？哎，老师。好几本书还有娃娃，真的？你们不觉得这个活动特别有意义吗？可以帮我们不要的东西找到新主人，很好玩哦。好，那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你们也换的差不多了吧？对。好，把东西收拾收拾，我们要准备放学了。好。需要老师帮忙就告诉我。等一下，奇怪。我还有一只洋娃娃呢，彤彤，你发生什么事啦？对啊，怎么了？我好像少一只娃娃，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哎。我帮你找一下好了。就白色的那只羊妹妹，你记得吗？嗯，我知道，就在刚刚放在这边的。好，我们大家都帮你找好了，一起找，对，一起找。会不会已经收进来了？这也没有啊。没有看到啊？怎么可能？你看台台的包包这么鼓。
会不会在里面啊？哎呦，我刚刚看过了，没有啦。我来自己检查，我找，我找。嗯，没有啊。等一下，嗯，阿妮，干嘛？怎么了？向后转，向后转。哎，向后转是转半圈哎，半圈啊。对，哦。一二，停。好，你的屁股那是什么？我的屁股这是什么？这个是彤彤同学的洋娃娃。好，偷东西？我没有偷啊，我才不是小偷嘞。你就是，我又没有说我要跟你换，奇怪，还我。老师，你看他。阿宁，请你出来。老师，我没有偷东西，我原本要用蓝白拖跟他换，他不跟我换啊。阿宁，但是你没有经过人家的同意，就把他的东西拿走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小偷的行为。小偷？我不是小偷啦，我将来想要做警察。老师，我不要做小偷。阿宁，我相信你不是故意的。但是你要知道，你没有经过彤彤的同意就把他的东西拿走，这个行为叫做偷窃，偷窃是犯法的哦。啊，老师，这么严重啊？是的，非常的严重。所以安宁，你觉得你现在应该要怎么做呢？好，老师，我知道了。彤彤同学啊，对不起啦。我真的不是故意要把你的洋娃娃拿走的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羊，所以我才一时之间就不小心顺手牵羊了。你真的真的真的很喜欢他吗？我真的真的很喜欢羊妹妹。那你会好好照顾他，常常帮他洗香香吗？我保证，我会常常照顾他，帮他洗香香。既然阿宁你这么喜欢这只羊妹妹，那我就送给你好了。彤彤同学，谢谢你。不客气啦，今天是以物换物的活动嘛。哇，彤彤同学不但原谅我老师，他还把羊妹妹送给我。对呀，我好感动。阿宁不哭不哭。所以我们要谢谢彤彤同学，他那么的大爱又大方，下次你也要汲取教训，知道了没？知道了，老师。好好好，那我觉得下次我们可以再举办一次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活动太有意义啦。真的。那彤同学，那不然我也把我的东西送给你好不好？我这边很多很棒的东西哦，你看你看你看，还有这边呢，有这个啊，这个锅子，这锅子就送给你了，好不好？不用了。彤彤，你人最好了，你听他介绍哦。好，我跟你讲，这个锅子很棒哦，彤彤同学，你看，如果你用这个锅子加上这个锅盖的话呢，你东西可以这样煮，还可以这样盖过去。你不要客气，不要客气，那只羊妹妹就当我送给你好了，你不用送东西给我。我坚持一定要送给你。你不用跟我交换了，当做是礼物我送给你就好，你不用送给我。才好呢，没想到吗？哎，而且比赛的选歌很重要。对对对，我们要选一首大家都会的，而且我们要选一首可以感动评审的。对啊，我知道了，各位同学，最近不是很流行中国风的曲风吗？嗯，对，我们就唱个中国歌好了。好，你唱一下。5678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，恭喜恭喜恭喜你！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们现在又不是过年，在那边恭喜恭喜，这样会被扣分。对啊，对，时间不对，下一首，下一首。嗯，那，哎，那我们唱动物的歌好不好？动物，可以加跳舞，不错。大象啊，大象，你唱一下。大象，大象。等一下，我觉得好像不太好，因为这个比较偏儿歌，没什么旋律。哦，对，我觉得现在就是要一些旋律节奏。节奏就要感动，对对，要走在流行的尖端。各位同学，我知道有首歌呢，兼具了旋律还有流行，真的假的？是什么？我们要穿这个体育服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首歌是这个样子。嘿，来了 5678，某某给你活力十足，某某给你十倍幸福。那就唱这首吧，好吧，就这首，就这首，一定会得第一名。阿宁，你真的是音乐才子哎，没错，对，好厉害哦。既然阿宁这么厉害，不如我们就派阿宁来当我们的指挥。哎，好啊，好啊，指挥很重要哦。嗯，好吧，既然你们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只好，
来当指挥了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练习一下。首先先发声练习。非常好，来，准备。5 6 7，萌萌给你画面十足，萌萌给你十倍幸福，一起加入萌萌家族，嘿呦嘿呦嘿嘿呦，我们是。等一下，哎，各位同学，你们有没有觉得哪里怪怪的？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就是不一样啊，怎么一点点而已，就听起来就很奇怪。对啊，到底是什么？不一样吗？我知道了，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呢？分步唱啊，分步那怎么分啊？那不然台台第一棒，好，香香你第二棒，好，那泡泡你第三棒，好，没问题。这样我是不是可以独唱啊？哎，对，哎呦，挑战呢？哎，好紧张哦。我们一二三棒，那你呢？对啊，拿指挥棒啊。好，准备。5 6 7，萌萌给你活力十足，很棒，下一个。萌萌给你十倍幸福，很好。一起加入萌萌家族，嘿呦嘿呦嘿嘿呦，萌萌是我们的好朋友。各位同学，我觉得呢，这一次的合唱比赛我们不用参加了。嗯，对，我们在台下练习拍手就好了。好，好。嗯，为什么不参加啊？你也说我们唱得很棒啊。泡泡，你唱的歌有一点点不是那么好听啊。香香，你讲话太保留了吧？什么一点不好听？是很难听。只是走音而已，不是什么大事啦。对啊，要走音，我要开演唱会。我们一起拍手也很好啊，拍手，你看。对啊。哎，老师，你们又怎么了？为什么泡泡又在哭了呢？老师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老师，我跟你说，他们说我啊唱歌很难听啊，然后都会走音，所以他们不要参加比赛，因为我会害他们没有得名，所以要拍手。同学们，泡泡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啦。可是老师，我问你哦，如果一个团队中有一个人会走音的话，那这样子还能唱歌吗？怎么得名啊？对啊，对啊，没有办法。你们知道比赛最重要的目的是什么吗？知道，当然是第一名，棒棒糖，有礼物。嗯，棒棒糖。是棒棒糖。你们说的都没有错啦，但这只是比赛的一小部分。我们会举办比赛最重要的目的是希望大家可以学会团队合作的精神，还有你们不觉得大家一起享受在练习的乐趣里很快乐吗？超快乐的，是很棒的回忆吧。蛮愉快的。老师，那可是如果像泡泡会走音的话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对啊，需要解决一下。嗯，该怎么办？其实啊，不要，我们在想办法啦，在想办法。泡泡，你对对对，其实老师也有遇到这样的问题。真的吗？对啊，我唱歌也不怎么好听，所以如果我们不会唱，我们就用念的啊。你们有没有听过 rap？ 哦，饶舌 rap。对，你不是最会打节奏吗？嘴巴很厉害。哦，那你还帮忙？我们试试看，合起来。来，我们试看好不好？ 5 6 7 8。Momo给你活力十足，Momo给你十倍幸福，一起加入Momo家族，啊嘿呦嘿呦嘿嘿呦，我们是Momo的好朋友。相信我们继续练习，比赛应该会有不错的结果哦。嗯，我觉得至少应该会有前三名哦。真的想不到，加油！可以走这个路线，原来我是这个路
现呢？我们在家舞蹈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舞蹈好，好，这样子，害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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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曼，你们还记得上次老师有请你们回家想一想，你们长大之后想要做什么职业吗？有。哎，那回去都想到了吗？有想到了。好，那谁要先跟大家分享呢？老师，我先说。嗯，你说。老师，我长大想要做舞蹈家。哦。我跳一次给大家看哦。嗯。要先把脚交叉好。嗯。手也交叉放在前面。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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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哒哒啦哒哒哒啦哒。老师，像这样，像这样，你看喽。老师，我要当舞蹈家，脚交叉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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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老师，你看啦。你好坏哎！你这样很不尊重大树同学，请你坐下。大树同学，我下课教你啦。谢谢泡泡。我不可以交叉，只能抱圆圆圆的西瓜而已。好。谢谢泡泡。不会不会。可是大树同学，你为什么会想当舞蹈家啊？因为我觉得彤彤同学跟泡泡同学跳舞都跳得好厉害哦，所以我想要跟他们一样。哎呦，怎么可能一样？你先坐下来，你手长脚长的跳舞的样子就笨手笨脚的啊。而且你刚刚跳的那一种舞，是女生跳的好不好？我不能跳吗？对嘛？男舞者啊！如果你看大叔是男生，就要跳男生的舞蹈，要酷一点的，酷机械舞。对，像这样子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拐拐拐，多酷啊！好厉害哦！好，那安宁，我问问你，你以后长大想做什么呢？我以后长大，有老师，我以后想要当偶像明星。偶像明星？嗯，老师，还有同学，先把你们眼睛闭上来，好好想象一下。想象一下，现在四周都是暗暗黑黑的，只有我阿宁站在台上。突然聚光灯啪，哦，好亮啊！每个人都在喊阿宁，阿宁，阿宁，快还钱！阿宁，阿宁，阿宁！哎呀，怎么可能是叫你偶像？你每次都跟人家借钱不还，是被人家追的追。我忘记还了吗？我会还吗？被我发现了，阿宁，请你一定要记得。好，老师，我知道，我待会就还嘛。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对。好，那泡泡同学，你以后想做什么呢？我泡泡同学，老师，同学们，你们都知道我非常爱吃，也非常会吃，所以我决定，我长大要当一个大厨师，我要做很多的蛋糕，还有面包给大家吃。哎呀，不可能啊，我们就是吃不到。为什么？拜托，大厨师都是男生哎，你一个女生怎么当厨师啊？对啊，你有没有看那个电视节目的厨师都是男生好不好？怎么可能也有女生啦？多难的啦！而且你都会自己把它吃完，我们也吃不到啦。对啊，我们在试吃试口味啊。你看，成功了。好了，那太太，你以后的工作愿望是什么呢？我的愿望啊，跟大家都不一样哦。哇，长大以后要当一个消防员去救人。哇，好帅哦！我决定了，我要改变，我也要当一个消防员去救人。拜托，你有肌肉吗？当然有啊，我都吃肌肉哎。哦哟，拜托，你是女生力气这么小，消防员只有男生力气大才可以打。对啊，而且如果你当消防员的话，你到火场一定会。你不行啦！好了，同学们，坐下坐下。老师很开心听到你们的梦想，我也相信你们一定可以成功的。但是我要提醒大家哦，所有的职业都是不分贵贱，所以我们不应该去嘲笑别人，也不要去小看别人。还有还有，所有的职业都是不分男生女生，不管任何职业。只要是你认真做、努力做，你是男生女生都不重要，因为你都可以把事情做得很好。那你们有没有听过两性平权呢？有啊有，就是男生跟女生的权利是一样的。没错，老师希望你们会记住，所以不要再去嘲笑泡泡的梦想，也不要去嘲笑大树同学的梦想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泡泡，那我相信你会是一个很厉害的消防员的。对。不不不，我现在决定了，我要当
当总统。哇，总统好。哇，那我跟总统当过同学，我天哪，我一定会投你一票的。我到时候带你们去参观总统府。彤彤，这个字怎么念啊？是不是地呀？地。哦，看到了，米芾啦。好像芾。哦。都没有人防守，这样玩不。哎，太太，我们一起玩篮球好不好？要不然没人防守，我不好玩。哦，真的、哦？嗯，好啊。喂，阿妮，待会我们要考默写了，我觉得应该好好背书，你自己玩好了。哎，太太，够朋友哎。米芾，米芾，阿妮。你是在后面打球，这样子会害我背不起来啦。在后面打球背不起来，那好啦，那我在你旁边打球就背得起来了吧？哎、欸，阿妮，你这样不是都一样吗？哪有，你就不一样。哦、你走开啦！从后面走到这边不一样。哎呀，阿妮，你赶快过来背书啦，要不然等一下又考零分怎么办？哎呦，反正我又不是没有考过零分，不要怕啦，各位同学。你不怕零分，可是我怕啊！我又不想考零分。对呀、啊，阿宁，我现在用班长的身份，请你立刻过来，马上坐下。阿姨，我现在用班长的身份命令你过来坐下。喂，你干嘛学我讲话、啊？喂，我刚有和你讲话。你就学我讲话，我是班长哎，你应该要听我的话。我请你过来坐下，你就要赶快过来啊！不可以过来过来，你就要赶快过来过下，我是班长的。啊！我什么都不听我讲的话，我要跟老师讲哦。你不要跟老师讲哦。我就要跟老师讲，老师。不要跟老师讲啊！不要跟老师。同学们，你们在吵什么？怎么叫那么大声啊？老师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不想当班长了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我这个班长当得不好，我说的话都不听。不会啊，彤彤，是发生什么事情啦？老师就阿宁啊，我们就要考默写了，他不给我们好好的背书，在那边干扰人家。对啊，而且老师，阿宁一直打篮球，害我背的都忘记。是你自己背不起来，还怪我？又那么大声呢！好了好了，不要吵了。那我有一个想法，不如我们这学期的班长就换阿宁同学来当当看。啊？老师，你确定？想做吗？当然确定啊，因为我想阿宁也可以借由这一次的机会，学习如何当一位负责任的班长。好，老师，各位同学，你们听听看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责任感的声音，没错，我阿宁会用我的责任感好好的担任这个学期的班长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好，那阿宁老师就相信你喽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好，那同学们赶快回到你们的位置上，我们要准备考试了。考试哦，快点，因为真的准备好吧。哎呀，谢谢老师，再一次谢我真的都忘记了。好，上次我考及格了。同学们早安，老师来了要上课了，起立。等一下，喊口令应该是班长的责任吧？我现在又不是班长。哦，对，来坐下。同学们，你们有没有看到阿宁同学啊？都上课了，怎么还没到学校呢？哎呦，阿宁每次都这样啊。对啊，他会不会睡过头了？他一定是睡过头了，我赶快去打电话跟他爸爸妈妈确认一下。各位同学早，老师早，阿妮早安，老师早。怎么会迟到了呢？哦，老师不好意思啊，因为刚刚早餐店了排队排得好长哦，所以我就迟到了。那阿妮，你还记得你在我们班上的职务是什么吗？哦，担任班长啊。是啊，那班长应该要做哪一些事情呢？来，各位同学，起立。一阵敬礼，老师好，同学们好。
可是阿宁，老师觉得班长不应该只会喊口令而已啊，他应该要管理我们全班的秩序，做好榜样，以身作则。但是阿宁，老师有发现哦，你上课迟到，上课睡觉，上课说话，甚至还对同学恶作剧。你觉得你这些行为是一位负责任的班长会做出来的事情吗？好像班长不可以这样子。那老师，我知道了，对不起。各位同学，不好意思，我应该要做好班长应该尽的责任，找回我责任感的声音。好，老师，我知道了。那没有带课本的同学呢，就请站起来，有带的就坐下来。好，那现在我们也可以准备开始上课咯。好。怎么啦？你可以坐下啊。老师，不好意思，我忘记带课本来学校了。阿宁，没有关系，下次一定要记得好吗？好。那彤彤同学，你愿意跟阿宁一起看吗？嗯，好啊，那你跟我一起看吧。谢谢彤彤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来，这次是阅读测验了。嗯。为什么他的爸爸会以比较低的价格买到这个农场呢？为什么？耶、yeah, ，最后一堂课了！耶、yeah. ，你们等一下下课。不如我们去看书好了。前面那家书店啊，又有冷气吹，沙发又超大，根本就可以躺着看嘛。哦，对，我知道那一间呢。而且啊，只要花50块哦，就可以在里面待一整天。彤彤，你好聪明哦。那当然。耶。好嘞，那我们去书店好了。嗯嗯，去去去。哎呦，大树，你又不爱看书。你上次去书店，你在那边打呼超大声的，睡着哎！我在你旁边都觉得很不好意思。有吗？我有打呼吗？你有听到？有。你看，你看。算了啦，我们不要再去书店了啦，不如我们去吃冰淇淋啊！哦，好好去吃冰淇淋。最近好像有推出那个新的口味，奇异果的口味。对，而且今天第二次半价。真的假的？半价？吃冰淇淋嘛。坨坨香香，吃冰啦。对啊，吃冰淇淋，冰淇淋，吃冰，冰淇淋，吃冰淇淋。可是我们昨天才去吃冰哎，今天又要再吃哦。哎呦，不一样啊！昨天我们是吃刨冰，今天吃冰淇淋。嗯，冰淇淋呢？可是这样子一直吃冰也不好啊。很热啊！同学们，上课喽！老师好，我们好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在课堂上要来讨论我们班比赛的队旗要用什么颜色。你们还记得吗？下礼拜就是运动会喽！对，对呀、啊。那现在我们就用投票的来决定。那你们先讨论一下，红色跟白色看起来都好漂亮哦，可以选哪一个好呢？当然是白色啦，白色最帅气。我也觉得红色跟白色都还不错哎。有我喜欢的红色哎，好，选红色。香香，你喜欢红色？对啊。那我也喜欢红色。啊？大树，你上次明明说白色是你喜欢的颜色，你说穿白色很好看呢。可是两都不错啊。白色啦，你自己喜欢说白色就白色，不要改改去。好，让我想一下啦。好了，同学们都讨论好了吗？嗯。好，那要红色的请举手。啊！彤彤喜欢，香香也喜欢。嗯，红色。大树，你刚不是说你要白色了吗？我们是好朋友哎。好朋友，这是好朋友。啊，好啦。好。那红色的有2票，那要白色的请举手。我。那我挺你咯。嗯，白色。耶、yeah。好，请放下。大树，你刚刚不是说你喜欢红色吗？对啊，太太，你也不能因为你喜欢白色，就是叫大树选白色哎。我他就真的自己也有喜欢白色啊？哪有？他明明就说他喜欢红色。他可是他上次有说啊。是啊。哎，太太，刚刚老师都有看到。我想我要告诉你们一件事情哦，每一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，他当然会有自己的想法，还有自己的主见。虽然大树是你的好朋友，但你也不应该去左右他的想法，去影响他。还有大树，你也是，你要听听自己心里的声音，你到底是喜欢红色还白色，你自己可以决定啊，对不对？对。
真可爱。好了好了，不要难过了嘛。像老师就有一个理论叫做炸鸡理论，烤鸡跟炸鸡，我喜欢吃什么？我当然是喜欢炸鸡啊，我根本不用问别人哦。所以我每次都会选炸鸡，因为吃烤鸡太麻烦了，我还要戴着手套。但是烤鸡也很好吃啦。但是我会问我自己心里的声音，什么鸡最好吃？老师。怎么了？所以你们想知道老师到底喜欢炸鸡还是烤鸡呢？哦，我们都有听懂。对，都知道了。对，了解了。老师你喜欢炸鸡，你根本都不用问别人，你自己就可以决定了。所以我们也要勇敢帮自己做决定。没错，对，我们来决定。没错，你说的很好，很了解老师。好，那我们就来选颜色喽。好，要选红色的，请举手。全数通过哎！太太，你这次怎么选红色啊？哦，因为刚刚看了一下红色，觉得真的蛮好看的。对，红色太棒了。对啊。那我也有一个新的建议，像是我们可以在队旗上画上我们班的吉祥物，你们觉得呢？哎，可以耶！但是我们吉祥物是小丽，那个彤彤，你最后画，那你来画。好，那彤彤就交给你了。你想想，你看，哇，好漂亮哦！这个是我妈妈做给我的手环呢。哇，你妈妈的手艺怎么那么好啊？喜欢吗？喜欢，喜欢。那太好了，你想想，你把眼睛闭起来。闭起来要做什么啊？闭起来就是了嘛。哦，好哦。然后把一只手伸出来，伸出来。我快偷看哦。好，我不会偷看。嘿，哇，送给我的吗？对呀。我好开心哦。我请我妈妈特别多做了一条，要送给香香，因为我们是好朋友啊。这样子我们两个就有独一无二的姐妹手环。耶，一模一样哎。对呀，我会好好珍惜它的。咦，香香，你等一下要做什么啊？我等一下要去上画画课啊。那距离你去上画画课的时间还有多久啊？还有半小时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从这边走到教室只要五分钟而已哦，很近。我们就来玩躲猫猫啊，好不好？那玩一次就好了。好好，那我当鬼吗？好啊，我去躲起来。好，好，我闭起来。好哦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我要走喽。彤彤在哪里呀？彤彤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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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
好厉害呀、啊！不过，泡泡，你有没有看到彤彤啊？没有啊，你有看到他哦？没有、啊，奇怪了，到底跑到哪里去了呀？等一下，香香，先不要找彤彤哦，怎么了？你这个手链好漂亮哦！对不对？跟你说，是彤彤送给我的哦。而且她有一模一样的手环，我们是姐妹手环，姐妹手环哦。对，为什么我没有啊？因为我是她的好朋友。我也是，香香，这个真的好漂亮，好漂亮哦。对啊，那个你可以借我戴一下下就好吗？真的，一下下就好了。可是我也是你们的姐妹啊，可是没有关系哦，我不用一条带回家，我只要带一下下就好了。那我先借你一下下，一下下，但是你不能弄坏哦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打勾勾。打勾勾。好，借给你一下下。手链，戴哪一只手链？真的好漂亮，戴这只啥？好啊。哎呀！好吧，你不是说你不会弄坏吗？香香，这个，香香，我跟你说，依照我的经验啊，手链这样子，不算坏掉，可是它只是分开了一下下而已，可是就不能戴了。我帮
你修一下，它就会合起来。我想一下怎么修。你会修吗？你可以修一模一样吗？可以可以，只要没有散掉，掉在地板上都没有关系。你相信我，我想一下要怎么修。哎，香香，你怎么都找不到我啊？是不是我藏得太好了？哎，这是我送你的手环吗？对，是你送我的手环。它怎么变成这样啊？哎呦，香香，你如果不喜欢这条手环，你可以跟我讲啊，我又不一定要送。哎，不是这个样子的，你听我说哦，就是刚刚嘛，我就进来呀、啊，然后一边跳舞啊，然后就遇到香香，然后我就觉得那个手环好漂亮，好漂亮，所以香香啊，他就把它送给你。没有，香香。你根本就不喜欢这条手环嘛，把它弄坏就算了，你还把它送给别人，真的很没有礼貌哎！我没有啦，彤彤，我没有啦，把你当好朋友才要送你姐妹手环的，结果你把它这样子对待她。同学们好啊，放学了怎么还不回家呢？老师，彤彤怎么啦？为什么在哭呢？我觉得很伤心。香香一个姐妹手环，跟我一模一样的哦。可是香香根本就不珍惜它，把它弄坏了，而且她还转送给泡泡哎。不是啦，老师不是这样子。其实是因为呢，那个我刚刚进来嘛，然后我就看到香香的手环很漂亮啊，然后我就说借我戴一下下。我只是不小心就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一切都只是误会啊。是啊，香香，我知道每一个人都会有很珍惜、很珍贵的东西。如果你觉得不想要借给别人，那你就可以直接拒绝他。我相信他不会在意的。哦，知道了。还有泡泡，你也真是的，当别人已经拒绝你了，你就不应该一直去烦他，这样子会让人家很为难耶。老师，我知道了，我以后不会这样子哦。知道就好了。那彤彤，老师知道你很伤心，但是有很多事情我们不可以只看表面啊，我们要了解里面的原因，否则很容易造成误会哦。好吧，那香香，你是真的喜欢这条手环吗？我真的真的真的很喜欢。他真的很喜欢哦。对。那回家请我妈妈把它修理好，明天再送给你。耶，谢谢彤彤。泡泡，嘿，你也喜欢这条手环吗？我跟你说，我超级喜欢的。那我回家请我妈妈再做一条送给你。真的吗？礼拜就要举行演奏会喽！耶耶，准备好久了，对，乐器都带来了，乐器都带来了，真棒！那老师已经选好曲目喽，我们要来唱《甜蜜的家庭》，我表演给你们听，我知道。我的家庭真可爱，真姐妹们又安康。对，歌词都唱对了，对吧？好啦，那同学们，既然你们都知道，我们直接来唱一遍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，看着老师的手势，准备开始。我的家庭真可爱，真姐妹老师觉得有点太吵闹了，不如这样子好了，我们来选一位同学音准比较好，由那位同学来担任主唱，你们说好不好？老师，不用再讨论了啦，我觉得我又会唱又能跳，当然是我本人当主唱啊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不对，你去煮菜还差不多，坐下啦。刚刚唱的那个样子，谁要听你唱啊？我来唱还差不多，我声音最大声哦，我来唱。哎，太太，不是声音大就适合当主唱好不好？对，你要看这首歌在唱什么啊？这首歌叫做《甜蜜的家》，当然就是要用最甜蜜的声音，像我的声音一样这么温柔，这么甜，超适合当主唱，对不对，老师？
彤彤同学，我不这么认为哦，因为呢，虽然这首歌叫《甜蜜家庭》，对不对？可是应该要像用我这样很有磁性的声音来唱，会更有感觉。你们听，我的家庭真很可爱，好听，好听，好听，明明就很有磁性，好不好？是啊，我比较适合雅思炸歌嘛，炸歌，我都不知道磁性是什么。好了，不要吵了，小曼，都讨论好了吧？好。就我本人，好，那现在我们再重新一次喽。好，准备开始。我的家，听家的歌，家的歌，我的家，同学们，你们会不会觉得你们一点都没有改变，一样很吵闹啊？是热闹。热情，热情，对对对，很热闹。老师觉得你们每一个人都很用心，我都有感受到。但是你们想一想哦，演奏会是大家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选一位音比较准的同学，由他来当主唱。可是其他的同学也非常的重要哦。为什么呢？如果我们甜蜜的家庭少了乌克丽丽的伴奏，少了沙林的声音，你们不觉得这样会变得比较单调无聊吗？好像有一点呢。对呀、啊。好吧，那我知道了。老师，其实我带直笛啦。我觉得不然我来负责乐团里旋律的部分好了，主唱就分给大家吧。彤彤同学很棒哦。老师，那我啊，我的节奏感很好，我来负责节奏的部分。那我下次再当主唱好了。那老师，我既然有带乌克丽丽来，那我就负责这首歌的和弦的部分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主唱就给其他同学来。老师，我觉得我的三角铁跟大家好像合不起来，有点吵。这样好了。彤彤同学，你的手摇铃借我好吗？好啊，当然没问题。太好了，老师，那我也来增加我们伴奏的乐器的声音。好，那主唱的部分就给其他人好了。但是现在大家都是伴奏，这样就没有主唱嘞，谁要来唱歌啊？没有其他人哦。可是我们都有工作啦。对啊，我知道了，老师，你来当主唱啊。对耶，对耶。我来当主唱啊！好耶，好耶 ，OK 吧，反正老师也是我们的一份子啊。对啊，太好了 ，OK OK， 没问题。那我要来唱啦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我的家庭真可爱，快乐美满又安康。同学再一次，不好意思，再给老师一次机会。老师不要紧张啊，老师我们一起练习啦。对，慢慢来。我的家需要公布一件好消息哦！好消息，学校终于要举办话剧比赛了！我要演公主，那我演那个莎士比亚。To be or not to be, this is a question. 我比你还厉害！好，老师对你们有信心，所以一定要好好的讨论，知道吗？没问题。好，那老师待会就回来喽。好，加油！啊哇，太好演戏了！哇，那这样子，我上礼拜买的那个公主服装就可以拿出来穿喽。哦，所以你想演公主啊？对啊，而且我买了一个很长很长的长发哦。哦，好，你演公主，我演公主，那我想演王子。你演王子，你有衣服吗？我没衣服哎。那我也要演公主，不行啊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行不行，一个故事只能有一个公主跟一个王子。一个公主跟一个王子，哎呦，我们要创新啦，太太，可以两个公主一个王子，或者是两个王子一个公主啊？对耶，没有那一种好吗？哎，我是导演哎，你什么时候变导演了？对啊，刚刚啊，哎呦，不管了，我就是导演啊，而且
平平不是有看那个童话故事吗？童话故事里面都是一位美丽的公主跟一个帅气的王子，然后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。哎呦，太太，你那个太 old 是过了啦，老套老套，这个是不有趣不有趣。对啊，很无聊。不会喜欢那么无聊的故事啦。不是，说到评审老师，我才厉害，以我多年的表演经验。对，等一下。几年啊？几年？一年，才一年而已，怎么会多年？哦，有很多了，而且啊，你们知道吗？评审老师都是那种中规中矩的评分，所以呢，必须听我的分配，听我的指挥，这样啊，我们就有机会得第一名哦。第一名哦，第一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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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为了第一名，那就听你的吧。啊，对，听你的。好，那就由我太太来分配角色。好，首先是泡泡。泡泡，欢迎。哎呦，你看这美丽的秀发。好，那你就担任公主。太好了，太太，你真的好棒，好棒，好棒棒。耶！那公主，加油。好，我会努力的。那我嘞？你呀，你转一圈，我转一圈。不对，哇！你看这个造型，你当然就是演公主啦。我会演公主哎。不过是公主旁边花园里的大树哦。为什么泡泡演公主，我就要演一棵树啊？哦呦，你不知道这个树很重要哎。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什么话？红花配绿叶。红花配绿叶。对呀。树就是绿叶啊，你看，因为有你的衬托，才可以把红色的美给衬托出来啊。所以呢，绿叶很重要，所以呢，你就是演大树啦。可是我是小花哎，我为什么要演绿叶？我也想演漂亮的花啊。对，你就是小花树嘛。很适合啊，来，小花树来，小花树，小花树，小花树，加油，小花树。每一场都有你耶，太太导演啊，那我只好勉为其难的当王子了。你想要当白马王子是吗？白马王子，白马，白马王子，白白呀、啊。可是你最近有点黑耶。哪有？有，不然我们来比一下嘛。好啊。啊？哎，我比较白呢。对你比较白，所以你演白马。你就演白马，不是应该是王子吗？怎么变白马了？不是啦，因为王子是我来演啊，那白马我太黑了不能演，所以你比较白，你就演白马啦。好啦，我比较白，只能演白。那可不可以不要演马？我可不可以演酷一点的，像是恐龙啊？等一下，那我不就变成恐龙王子？不行，我不要演恐龙王子，我怎么会是恐龙王子呢？我知道，你想要演恐龙对不对？你要白马对不对？那不然您就演马卡龙，甜蜜蜜的，很酷哎，创新，您最喜欢创新了，的确有创新哦，马卡龙，那马卡龙怎么叫啊？我要想一下，我要诠释这个角色，要有马，要有龙的声音哦，对，要有龙，那就马。你好厉害，你一定可以得最佳演技奖。就决定是你了，马卡龙。好，那既然我们角色都分配好了，那我们待会就一起来练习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解散。太太，我觉得你真的很棒，是不是？因为你是那公主，你待会呢你就是转一圈。哈哈，我就跳芭蕾舞，我最近学的那个。卡龙。老师，我们已经分配好角色，也练习好了。真的吗？哇，那老师很期待你们的表演哦。那可以准备开始了吗？没问题。同学们，各就各位，准备上演《公主与王子》，Action！我是一棵树。啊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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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是泡泡公主，哇，这里好漂亮呀！有一棵树耶，咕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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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泡泡，不要咬我，很痒哎。这棵树还会说话，好有趣，靠着它休息一下下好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来了一位王子，马卡
龙，卡龙，卡龙，卡龙，下马，不对，是下龙。嘿，哦，美丽的公主，我来救你了。哇，是马卡龙王子耶，你怎么会知道我在这儿休息呢？哦，那都是因为我有这一批厉害的马卡龙。马卡龙，所以知道你在哪里，公主请放心，现在我就带你回城堡。走吧，请上马。不要，出发。卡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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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从此王子和公主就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哦。掌声鼓励。怎么会演得这么好，你好适合当事物。马卡龙好厉害哦，真的马卡龙卡龙卡龙。哇，老师觉得太好看了。老师有没有觉得很感动？有有有，我觉得你们表现的都好棒啊。老师老师，这都是我的功劳哦。你知道吗，我分配角色带大家练习当导演呢。喂喂喂喂喂喂喂，台台，还不是因为你都自己来自己分配，我想要演王子的变成去演马卡龙。哦，对啊对啊，我一点也不想演一棵树，为什么泡泡都可以演公主啊？可是我觉得你马卡龙演得很好，你也很适合当一棵树啊。还有我公主演得超级棒，海豚超棒的，就只有泡泡最懂我了。太棒太棒。所以这样听起来，你自己一个人包办了导演、对编剧，还有选角啊，很厉害吧？太太，老师知道你很有表演的天分，但这不是你自己一个人的事情，这个话剧比赛是我们全班的事情，不是应该大家要一起讨论，然后尊重同学们的意见，怎么可以以自我为中心呢？自我为中心？对啊，没有啦，老师，我怎么会以自我为中心呢？我只是觉得我当导演，太太，你冷静一点，没关系。老师知道你只是为了班上好，但是你要记得尊重同学，知道吗？哦，老师，我知道了啦。下次我会参考大家的意见哦。像阿宁想要演王子，就换他演王子好了。To be or not to be, this is a question. 那我嘞？你还是演公主，公主旁边的一棵树。哦哟，泡泡，老师在讲，你都没有在听。不能以自我为中心，要参考大家的意见。嗯，哦。所以会下次换他演公主了。好啦，那我衣服借你穿好了。好，谢谢。太好了。好，那老师下次一样就在台下帮你们加油打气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下次我们要演什么？我们来演三只小猪，好不好？好。三只小猪里面，你就演猪大哥啊，没有公主哎，你就猪二哥啊。那猪小弟谁来带？他呀。那你呢？我演公主啊。不可以告诉别人哦，该不会是秘密吧？我最喜欢听秘密了。但是呢，我们要先打勾勾，不可以说出去哦，说出去的人就是小猪。没问题，我一定会帮你保密的。好，太好了。就是大树同学上次说要给我一个小盒子哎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是藏在某一棵树的下面吗？树？可是这里有这么多棵树哎，要去哪里找啊？对啊，所以我想说我自己找不到，我们两个去找可能比较快。好啊好啊，我们可以分工合作，这样子说不定很快就可以找到那个秘密的盒子哦。对，哇，我最喜欢彤彤了，你是我的好朋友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好啊。有秘密，阿妮阿妮，我们在他们发现之前，先把它挖出来，好不好？好，好主意，我知道。这边有个捷径，直接上那个山，我们就把那个盒子找出来。哦，真的？走走走。来来来来来，
热腾腾的秘密盒子。阿林同学，你好厉害哦！我就觉得是那棵树，我就有直觉，就是那棵树下面啊。哇，哎，那我们打开来看看。对对。OK， 好，打开。OK， 一、二、三。哇，是香香同学的照片呢。哇，他笑得好开心哦。对呀、啊。哦，原来大树同学爱香香。还有一封信，哎，对，土香香同学，我该把它打开来看。看嘛看嘛，快点。你说的哦。啊，好了，好，没错。拿反了。哦，拿反了。对。哦，那不然这样，我模仿大树同学的口吻好不好？哦，好啊。一二三，嗨，香香同学。你真聪明，一下子就找到了这个盒子，你好棒啊！大树同学的字迹也蛮奇怪的。对对啊。好，我继续了。啊好。喜欢我的小巧思吗？要不要来我家玩玩具？我很淘气吧？有好多话我想跟你说，可是逗点逗点逗点，又不知道该不该跟你说。逗点逗点逗点，那到底要不要说？对啊。好奇怪，他会不会写信啊？有好多话想说，但是又不知道该不该跟你说。阿明小玉，哎，哈喽哈，红酒嘿 ，glassias 嘿，嗨，好。那个盒子你们是从哪里来的？哦，这个盒子吗？嗯，在我手下面这个盒子吗？对，哦，我相信这个盒子应该是先在工厂制作完，然后呢，他再批货批到一些量贩店啊，文具店，对。不是吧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那个盒子是从哪里找到的？嗯，找到的。你讲啊。就是在某一棵大树下找到的。大树下，香香，那个该不会就是大树同学要给你的秘密盒子吧？真的。阿宁、小佑，你们是不是偷听我们说秘密啊？来，盒子还我。我们哪有偷听啊？对啊，你讲的这么大声，你的声就这样从我耳朵这边进来，然后从我耳朵这边出去，然后再从我的耳朵这边进来，然后到这边就听。我们讲话也没有很大声，我们讲很小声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哎，不用客气了，我们还把你挖出来，不用客气了，真的。自己找哎，我帮你找出来也不错啊，对不对？而且重点是里面又没什么东西。对，同学们怎么了？你们在吵什么啊？老师，阿宁和小佑偷听我们说秘密。啊？对啊，偷听我们说秘密也就算了，还抢先我们一步把秘密挖出来。对啊。阿宁、小佑。哎，老师。阿宁、小佑。这是真的吗？老师，在这个在大家这个学校吼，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，没有什么事是真的，也没有什么事是假的。可是你们偷听别人的秘密，就是不对的行为啊！老师，他们女生讲的这么大声，要不听到也很难吧？哪有，我们讲的很小声，好不好？对啊，而且说秘密的声音哪会很大声啊？对啊，是你们把耳朵凑过来的。如果你们真的不小心听到了，那你们应该要把嘴巴闭起来，不要说出去。可是你们听完之后，还去把香香的盒子挖出来，这样的行为很不尊重别人的隐私权哎。啊？隐私权？对啊。香香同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应该要尊重你的隐私权的。对啊，那我知道了，你的盒子借我一下。哦，要做什么？我们再把它拿去另外一棵树下面藏起来。好，让你再来找，有惊喜感。不一样啦，阿明，你放错重点了。啊，放错重点了。对啊，那还是我知道了。你们这是一个秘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也讲个秘密给你们，好不好？啊？是什么秘密呢？就是啊，有一次我跟大树同学我们去上厕所，结果上完厕所之后，阿宁同学，嘘，
既然你知道了这个秘密，那你就应该自己收起来，不要散播出去。你知道这样的行为是大嘴巴的行为吗？啊，娜娜，好，那我只好把这个秘密吞下去，放在心里面。没错，那我知道了。阿玲同学，等一下跟我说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如果你当大嘴巴，别人就不会相信你喽。好，老师，我知道了。那香香同学，你就看那个盒子里面的秘密吧，我不会说出去哦。啊，你们看过了？你们全部看过了？一点点，有看到一些大树同学他的一些字迹啦，它里面就写说，香香同学，有些话我不知道该要跟你说，可是又好想跟你说。哎，阿敏，全都讲出来了。哎呀呀，没关系，老师当作没听到。好了，大嘴巴。我不说。好，那你们再慢慢看了哈。今天发生的事我都不会说出去。换你了，香香。我真的跟你讲，不要跟我玩抽鬼牌，我快赢了啦！你搞不好这一张抽过去，牌就变多啦。不可能，你试试看啊！我要抽这张，太高了，绝对是鬼牌。这张好了，哦，黑队成功！哦哟，剩一张哦，我剩下一张啊！想想，这个就是你的，我抽，请抽！哇！你开心什么？看到你开心，我就很开心啊！这样子，胖，我们再玩一次好不好？你真的要再玩一次？你已经输了20场了，哪有那么多场？19而已，最后一场哦。我跟你讲，我这次会赢。好，最新的发牌技术，来，你一份，大份一点。好，来，准备喽。这次一定会赢哦。你要先把一样的牌拿出来啦。有啊，我在拿。起来，这张就很高，我觉得它一定是鬼牌。那就不要抽最高的嘛。慧眼呢？我觉得透视眼，我觉得这张不错，但是呢，这张好像也可以。好了，随便抽一张就好了，这张给你。喂啊，你很奇怪，我就没有抽到这张，你抽到鬼牌了啦。反正没关系嘛，你抽到两张鬼牌就可以消掉啊。你会不会玩抽鬼牌啊？抽鬼牌里面只有一张鬼牌，对嘛？而且阿妮，你没有听过老师说“观棋不语真君子”吗？关起门来当君子。哦哟，不是啦，你都没在上课哦。什么意思啊？哦，这个意思呢，就是两个人在玩游戏的时候啊，另外一个人要嘘，安静，不能说话。哦，反正我又不是君子，因为我是小孩子。我是女孩子。那你呢？我是希望的种子。拜拜。你好有创意啊。不过等一下，阿妮，你刚刚躲在后面做什么？我没有躲在后面啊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在抓昆虫。抓昆虫？而且是会飞的那种。会飞的，会飞，该不会翅膀还有彩色？对哦，该不会是蝴蝶？飞呀飞呀，看那红色的事情。不是这首啦，是蝴蝶。啊，对，真的真美丽，它戴的金丝，身穿花花衣。对。哇，我好想看哦。你们想看吗？好想。真的想看吗？真的想哎。我们朋友这么久了，我通常不给别人看我的蝴蝶。来，你对我们好好哦。哦，看仔细哦。好。眼睛睁大哦！好，等一下，好，靠近一点哦。好，靠近一点。我好紧张，我深呼吸一下。倒数3秒。3、2、1。蝴蝶！干嘛这么害怕呀？这是假的啦！好可怕！哎，阿妮，你干嘛这样吓我们啦？阿妮，你很过分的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吓女生呢？是假的啊！我跟老师假。奇怪，Hello， 你们在玩什么？大同学喜欢昆虫吗？喜欢啊。
哎，阿宁同学，你这样恶作剧很可怕哎。怎么会？这是假的，不要怕啦。哦，我难得带饮料来给你们喝，我不分你喝了啦。哎，不要那么小气。你很奇怪哎。大树给我们喝。好好好好，没问题。快过来，来来快过来。我刚刚去排队的饮料哦，排很久哎。是最新的那个。对。哇，好喜欢这个。阿宁同学，你要确定你不会再恶作剧，我才给你喝哦。我保证，我应该不会再恶作剧了。哎。他的保证每次都你要确定不能应该，你要发誓。好，我保证，我确定不会恶作剧了。好，那我就把饮料给你喝喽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分你们吸管。耶，谢谢大叔。喝饮料。我跟你们说一件事情哦。昨天呢，我爸爸妈妈就带我去那个游乐园玩啊，然后我们就去做那个这样子。你很幸运哎，是那个最帅的阿草吗？我跟你们还好吧，最帅的阿草有我帅吗？我阿宁比较帅吧？那好像 Hello baby， 你真的还好啦。对啊，然后啊，对，没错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阿草，你好像插队了。我就很害羞啊，他就说，哦，真是不好意思，那我到后面去。我好没有礼貌，很棒哎，有礼貌的小孩。前面女生在后面一起坐，女生在前面，男生在后面，然后这样子一起坐，像他白马王子的感觉，好嗨哟！阿宁同学，你为什么把我的葡萄都喝光光？不会，我是有喝，可是我哪有喝光光？你自己听的声音，还有啊，已经剩下三分之一罐，我刚刚只有喝一口。对啊，你是不是喜欢泡泡同学？你就是喜欢我，你就喝。哪有我？我用我的吸管喝啊！我才不要喝你口水！那你干嘛喝我饮料啊？才喝一点点而已，不要那么大惊小怪嘛！我就不够喝了。那我的借你喝嘛！你真的很奇怪，你叫了我就没有饮料啊！你可以喝香香同学的啦。老师，好巧哦！没有想到放假也可以遇到你们哎！老师出来玩的。老师，我跟你说啦，刚刚阿宁同学抱的饮料全部喝光光，害我没有东西喝了啦。哪有喝过？明明就还有留两三口给你。他自己明明有一罐，他不喝。还有老师，刚阿宁同学啊，我们在听泡泡同学讲故事的时候，阿宁同学就一直插嘴，我都听不懂泡泡同学在讲什么了啦。哪有我在参与好不好？而且老师，刚刚我跟泡泡在玩游戏的时候，阿宁就拿假蟑螂吓我们，超可怕！这是假的，拿出来了啦，假的咩？安妮，你放假了还是一样的调皮。对啊，老师。可是安妮，老师还是想告诉你，你偷喝泡泡同学的饮料是吗？哦，因为我喜欢紫色啊，所以那葡萄也蛮好喝的，所以我就喝了一点点而已啊。但是你没有经过他的同意耶，你就直接喝了他的饮料，这是一件很不礼貌的行为，而且也很不卫生。再来，你刚刚拿假蟑螂吓谁？我们三个都被吓到了，吓全部的人。对，老师我很聪明，对不对？安妮，你这样子恶作剧，你知道同学们也会不开心，不开心就不想跟你玩嘞。可是这是我上个礼拜去玩具店买的，想说跟大家一起分享啊。那你可以先经过大家的同意，问了他们之后再拿出来给他们看，而不是用吓的。对，你这样会很开心哦。你会开心吗，安妮？真的会被吓一跳哎！对呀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可是同学们，你们也不应该用这样的方式回应阿宁啊！对不起啦。我们想说让他感同身受一下。对啊，下次也要多多注意。还有阿宁，老师要再一次提醒你，别人在说话的时候，应该要先仔细听完，而不是直接插嘴说你想说的。因为你要知道，人见人爱、有礼貌的小朋友才会讨人喜欢。
好，老师，我知道了。各位同学，不好意思啦，我要对刚刚呢对你们没有礼貌的行为跟你们对不起。我只想要跟你们分享我的假蟑螂玩具嘛。嗯，只是方式用不对了，下次我会注意的。好，没问题。那你们刚刚在玩什么啊？在聊天，还玩扑克牌。老师，这边坐。谢谢。最新的鬼牌，我教你怎么玩哦。可是老师想要玩心脏病哎。这个好好玩哦。我知道了，那我们把蟑螂放在正中间好不好？大家压蟑螂，好不好？同学们，那这学期的班长就由凯凯同学担任。恭喜凯凯。我有投你一票哦！我有投你一票，加油加油！谢谢老师，还有谢谢所有的同学的支持，我凯凯一定会为这个班上认真负责。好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加油，老师相信你。嗯嗯，那我觉得打扫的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先来做打扫工作吧。好，待会我会回来检查哦。没问题，老师待会见，待会见。现在开始是打扫时间，我要来分配任务。小花，你负责扫地。OK。香香负责擦黑板。Yes sir。阿妮负责资源回收倒垃圾。OK， 没问题。太好了，耶、yeah。嗯，你负责什么？我是班长啊，我的任务啊就是负责看看你们有没有认真打扫。小佑今天没来，所以没人擦窗户。欸、那凯凯，你帮忙擦窗户啦。对耶，我都忘记有擦窗户的任务了。阿妮啊，那个垃圾很快就分类好了，你呢？垃圾分好就去帮柚子擦窗户。对，就这么办。喂，凯凯班长啊，我又要整理资源回收的垃圾，又要帮小佑去擦窗户，很多事情哎，你就不能帮忙做一下吗？对嘛，我们每个人都有工作哎。对啊，你没有工作，你可以帮我们啊，嗯，对不对？嗯，你们不懂啊，我是班长哎。身为班长，当然就是要替老师来看看你们有没有认真的打扫工作啊！好了好了，剩下五分钟了，不要在这边啰里啰嗦了，快点去打扫。好，认真认真。嗯，好像有道理，帮老师擦干净一点哦。好啦，为什么凯凯都不用做打扫工作啊？他就在那边走来走去就够了嘛。哎呦，谁啦？保特瓶上面的瓶盖不能回收，是一般垃圾啦。老师上课不都讲过吗？谁呀？哦，香香，你到底有没有认真的在擦黑板啊？有啊，你看我一个一个擦，哎，都两分钟过去了才擦这一行，不是黑板要这样擦啊？啊，那你那么厉害，你擦啊？什么？我擦，拿着。再偷懒，我跟老师告状哦！快点，快点！不公平！小花，你这哪只有扫地？扫地要这样扫，看到没？剩下三分钟了，拜托你，老师就要回来检查了哈！哎呦，还有那里、那里、那里都是灰尘。好啦好啦。操！你可不可以快一点？剩下两分钟了啦，赶快资源回收，快快快快快！好啦好啦，加油！嗯，各位同学，大家的打扫工作都做好了吗？集合！老师，我们都有哦。你看哦，大家的都扫得很干净，而且我最认真，垃圾都分好了。凯凯同学表现得很棒，其他同学你们也很厉害哦。那既然都快要打扫好了，待会要记得到老师的办公室搬我们这学期的新课本。好，没问题。要记得大家一起哦。好，老师待会见。待会见。拜。同学，刚刚老师都有说了哦，待会啊要去搬新课本。你们三个打扫完，赶快去帮老师。老师明明说要我们大家一起去，为什么是我们三个啊？对啊，而且凯凯，你知道吗？你有听过团结力量大，人多好办事吗？哦，对对对，而且你看，凯凯你这么强壮，你怎么能不帮忙呢？对嘛，我是班长哎。对啊，班长就是要帮忙老师分配任务啊，所以我待会还要再去问问看老师有没有其他事情要帮忙。而且你看看，你们仔细听。
有没有听到？这是肌肉的声音耶！阿宁长得这么的强壮，一个人当三个人用。好，快点快点，待会去搬新课本了啊！原本我还不相信自己的，经过台台同学这样，我也觉得我有肌肉，难怪我觉得最近变得好强壮，变得很高，变又帅气。好，我去帮忙。哎，对，不行啊，阿宁，啊，怎么了？你不可以把他牵着鼻子走啦。啊，对，他都没有工作哎。对，台台同学，虽然我有肌肉。可是呢，我觉得还是要大家一起行动会比较好一点。对，我就说了，我是班长，我的任务就是要帮老师分配任务。我知道了，你们是不是不想要帮忙啊？不想要帮忙，对不对？我要去跟老师告状哦，说你们呢都不帮老师的忙哦，老师待会就来处罚你们哦，跟你们说。嘿嘿，老师好，同学们好，老师好。你们在吵什么啊？就是啊，老师，你刚刚不是说我们要搬书吗？结果台台哦，他只叫我们一二三三个人去搬呢。对啊，而且老师，你刚刚不是有说大家一起去搬吗？对啊，我有讲过。然后结果呢，台台他就说我很强壮，叫我。而且老师，刚刚台台他都没有做打扫工作。对对对，台台只负责。分配打扫工作都是我们在做的，而且呢，刚刚自愿回收的垃圾都是我一。台台同学，请你过来一点，这是真的吗？他们说的都是真的啦。台台同学，你身为班长，不是更应该以身作则？怎么反过来欺负同学了呢？班长应该要热心助人。而不是利用你班长的职务去命令同学们，你觉得这样子做是对的吗？不对。是啊，那所以你现在应该怎么处理呢？老师，我知道了啦，我应该不可以偷懒，也要参与班上的打扫工作，不是只有分配任务自己不帮忙。是，没有错。所以我觉得你应该先跟他们道歉啊。哦。各位同学，对不起，没关系啦，下次记得要一起哦。好了好了，我们走吧。好。